多多干杯，干干杯，为了心中的美味。多多干杯，干干杯，默契翻倍，干干杯。柠檬多多多，多多柠檬茶，胜利多多多，多多干杯吧。赛场就位，开启美味。华莱士手工果粉，我有绝招，精准控温，这波操作稳准狠，现炸才够脆，热辣多汁，一战美味来袭，一口回血，只要香脆炸鸡，不要脆皮人寿，这是胜利的滋味，忍不住的欢呼，庆功时刻有华莱士，吃得香，赢得爽，吃华莱士，获益炸鸡迷局。欢迎来到2026第5人格深渊的呼唤9中国大陆赛区预选赛的比赛现场，我是主持人小小。下面让我们掌声有请两队登场。林泉高志散舞精灵，有请 ZS Lin。教练说赢了2000块钱请我们吃华莱士，我现在有不能输的理由。欢迎参议、程晓、低保、寒冰弗莱迪、呱呱、嗨尔、与秘书、长风破浪一往无前，有请斗舞战队。比赛加油！欢迎岁岁安、南、白芷、梦幻小迷、承载、陈某人。这里是第1周第2天的第2场比赛，由 ZS Lin 对阵斗舞，让我们期待双方的精彩对决。好，欢迎各位回到赛优的比赛现场，我是解说安将。大家好，我是解说影子。那马上要进行的是今日比赛第2场 BO3 的第1局比赛，由 ZS Lin 战队对阵斗舞战队。是的，来到我们今天第2天的一个对决啊。那今天的话也是比较有意思，对吧？今天4场的话都是一个职业队和民间队的一个较量。对，民间大神和我们的职业队的一个对抗啊。那也是比较期待说我们这个民间队伍他们为了对抗我们的一个职业队，对吧？会做出怎么样的一个研究，怎么样的一个调整，对自己呢有什么绝活套路可以摆上来。是的，而且这场比赛的民间队啊，它是有一个非常强力的监管者寒冰弗莱迪在的，所以也可以期待一下他会亮出怎样的监管者。没错啊，他也是赫赫有名的一个聂西绝活玩家。是的，是的。来看一下我们的地图的 BP 选择。那这边的话是搬掉了月亮河月亮河公园。看一下，就是这边的一个选择吧。大概率会选择一张聂西比较好打的地图，因为是寒冰弗莱迪作为一个首发位嘛。是的，因为他一上来的话，肯定还是希望自家的一个绝活选手能够打得更舒服一点嘛。不归零确实是一张比较强势的聂西地图，因
因为他那个绿河的那个位置，聂西的烈士之跃是非常好拉近身位的。是的，是的，就是我从地图上来讲，我就已经能为我的角色去做出一些铺垫了，做出一些准备了。而且呢，你知道我有一个绝活的情况下，你的阵容可能会都来倾向于来防范我这个绝活。这个时候呢，我就可以考虑说后面再摇摆一手，摇摆一手。对的，这边是可以看到是斗五的求生者先上，然后寒冰弗莱迪的话是作为监督者上先上的。是的，因为在森林他们毕竟有这个选图的一个优势嘛。那看斗五的话，对吧？那肯定是我得先试探一下，对不对？看看你这个底到底说能不能给我这个求生者造成一些威胁。是的，这张地图的话，主要还是去防范一下跛脚羊和聂西的一个双手 BP 嘛。对，像之前的话，其实，在不归零，大家也是会去考虑使用喧嚣啊，或者使用一个杂货商啊。对，还是要看一下你的阵容嘛，因为我们当前其实也观察了我们的比赛，对吧？这么多场了，就你会发现这个阵容的组成现在是完全不固定。五花八门的，可以打空场，可以打硬性 OB， 也可以打软辅体系。对，就现在完全就是百花齐放，百花齐放，完全没有公式了，大家都可以放得开，都可以选。是的，监管者这边可以打的套路，求生者这边同样可以打五花八门的套路。是的，是的，是的，这就是为我们增加了很多的一个不确定性啊和观赏性。来看一下我们今天对决的两支队伍啊。VS 历史主场来看一下两边的一个成员介绍：参议、程晓、低保、寒冰弗莱迪、呱呱、海尔以及尹秘书。没错，非常期待他们的一个表现。那这边的话是斗五、碎子安、南、白纸、梦幻小迷、承载、陈某人。对的，都是我们熟悉的几位老选手了。像不归零这张地图选出来的话还是比较少的，在我们之前的一个比赛里嘛。对，所以说在这张地图肯定是，我觉得在森林是有备而来的。那对于斗五来讲呢，你对于这张地图有没有一个自己的第一局上来的一个防备？你说练习的话，你像我们之前的赛季也是有很多的场次去打，而且我记得当时也是在我们赛场上面第一次选的话就是斗五，他们去拿出这张地图，而且这张地图的话是有一手拉上师。是在这张地图可以发挥出不错的效果的，就看斗五这边要不要考虑一下，在后手上场的时候考虑这个角色了。对，因为这张地图它其实除了这个大房还有这边的一个荡神区之外，其他的位置都是比较难以牵制的，对吧？所以对于求生者来讲，你要去用好这两个位置。那对于在司令这边，我知道你的荡神区域是比较好牵制，那我有一手聂西，对吧？你就没有那么好的能够去牵制我了。是的，那要去围绕聂西牵制的话，可能还是要看板区博弈，对，更好一点。可能还要或者说依赖我一些阵容的选择，对吧？我拿一些能够去防你单刀，这样一个保稳能力的角色，像木偶师啊、园丁啊这一类的。对。来看一下这边的成员介绍：斗五的承载，然后擅长角色是弓箭手，最喜爱的角色是机械师，然后曾经拿到过深渊6的一个季军，以及2023年 IVL 夏季赛的亚军。没错，那承载这个选手的话，他其实我觉得还是比较全面的话，就现在是打一个弓箭手这样的一个 OB 位嘛。对。之前的话，你像前锋啊，对吧？也都由他来操作。承载的话，他基本功很强，他板区博弈能力很强，所以他不管是胜任牵制位还是一个修机位，都可以打出不错的效果。操作能力非常对，操作手。是的。来看一下这边的话，也是我们的白纸，他的一个上场角色呢是气象学家，喜爱角色呢是园丁，然后也是我们的 COA 的冠军。对的。而且他还有一手绝活古董伤。是。之前的话也是有很多的高光名场面嘛。对的，古董商在 BO1 掏出来的话，去应对寒冰弗莱迪的聂西以及不断阳是会有一定效果的。对，感觉这个版本的话，你反而说你这些 OB 位，你可能优先级都没有那么高，反而是一些这种保稳的角色，或者说这个医生，对吧？对，打运营的角色会更厉害一点。来看一下这边的斗五的陈某人，擅长角色是病患，喜爱的角色是火灾调查员，也是曾经拿到过深渊6的一个冠军。没错啊。这都知道，那个深渊6对他们来讲肯定是一个非常难忘的一次旅行吧。对的，而且陈某人这边火灾调查员的熟练度可以说很高，他对这个角色的理解也可以说是炉火纯青。是的，是的，他们的一个角色池还是非常丰富的嘛。那今天求生者先上的话，也是对自己是比较有信心的。这边是南，他也是上场角色呢大副，然后喜爱角色呢是小说家 COE6 的冠军。对的，南在队伍担当的话，主要就是一个救人位嘛，像野人、大副、守墓人以及童话大师，南的话应该都是可以胜任的。对，当前环境下的话，你这个大副守墓人，你真的是
必须要两手抓，而且熟练度得很高才可以。对，而且后手的一些救人位你还得会去操作，对吧？像什么记者、骑士、佣兵。会的越多越好，因为现在这个版本，它救人位它不仅要负责去救人，而且还具有一定的牵制压力。要牵制的，其实你看到我们之前有很多比赛都是需要救人位去有一个高光的发挥，才能把一个劣势的局节奏打回来，或者说打出一个翻盘的效果。是的，这边是斗五的教练东风。没错。像如果你选出一手守墓人，对方就有可能去抛出一手喧嚣，针对你这手守墓人做一个守追位了。是的，就是因为你监管者现在选择的角色也很多，所以说我就必须在每一个救人位上我都有一些熟练度，然后根据你可能掏出的一个情况，我去做一个应对。这边是 ZS Link 的监管者寒冰弗莱迪，他的擅长角色是击球手，然后喜爱的角色是聂西，也是比较有意思的。可以看到是一个双阵营玩家。这个两手怎么说呢？就是他经常也遇到这个击球手，他在玩的时候，对吧？他感觉这个角色就是互相之间有一些对抗性，两个都是操作上限非常高的角色，对，也比较喜欢去使用。经常他自己的这个绝活，他能够带着这个角色去打到一个非常非常高的一个段位，对吧？而且是连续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人能够超越，所以他这个对于这个角色的理解和这个游戏的理解是非常深刻的。这边是 ZS Link 的教练肖娜，没错。寒冰弗莱迪的聂西啊，给我的感觉就是他不挑地图，就是比如说比较克制他的圣心医院和军工厂，他都可以打出比较好的效果。对。他那个小房和大房的位置，对于寒冰弗莱迪来说，真的就是如履平地。他想进就进，想出就出，就是会达到那种就是忘我的一个境界了，真的跟他擅长的这个角色合二为一了。对，对于这个角色，他技能的释放的距离啊和范围啊，都是非常非常熟悉。当然，打比赛的话，可能还是要去结合一下角色池嘛。比如说，我练两手，一手是跛脚羊，一手是聂西，两个手来摇摆。是的，是的。有的时候你可能真的那些位置，他们这种熟练度高的选手，看一眼他就知道他能不能去跳过去啊，或者说能不能去拿到这一刀。对的。打聂西的话，求生者这边可能还是像木偶师啊、气象学家这些角色会更灵活一点。今天这场的一个期待度，我觉得还是非常高，打满了，真的。因为我们也是之前在。平常在打排位的时候嘛，对吧？就是经常能从榜单上看到他们的身影，经常会观战，而且有一个大神聂西，江湖上面也口口相传着他们的故事，早有耳闻。是的，是的。所以说，你说真的到了我们这个比赛场上，而且今天是面对一支职业队伍嘛，对于斗五来讲呢，我相信也是不能够去小看任何一支就是非职业队的一个队伍，他们肯定也会做足了准备，对你之前的一些排位的录像啊，或者你的一个打法、天赋习惯，他们肯定做足了研究。那你看今天他们是选择让自家的一个求生者先上，说明什么？斗五他们真的也是有备而来的，有信心，就觉得自己家的求生者可以在 BOE 稳住一个保。对对对，那你说你的绝活强 ，OK， 我跟你碰一碰，对吧？看我能不能立刻强敌。哎，对的。好，来看一下第一局的 BP。直接搬掉了古董商家木偶师啊，算是跛脚羊和聂西都比较讨厌的两手角色。没错，觉得这个意图还是比较明显的，告诉你我大概率是要打一手名牌，看看求生者这边那个选角会如何的应对了。还是会以稳健为主。那先知要不要拿？拿了，拿了。对，先知的话，这个点还是非常好的，再配合手调香师，既可以带上一个化血位移。又可以有先知的保护，对的，而且现在调香师经过一波调整之后，在半血的时候也是具有一定的牵制能力的。没错，所以说现在是一个非常适配去对阵这种单刀监管的一个角色，而且呢拿出来也不会觉得贵，到后手呢还有更多的一个优质的角色可以选用。对的，第三手是搬掉了守墓人，那救人为大马还有大副可以去选择，但是也要考虑一下，因为大副的话他也有这种双倒的风险。对。因为聂西的这个致命坠击，他确实大副的怀表是没有位移的嘛，比较容易吃到伤害。不过还是锁定了，那这样的话还对自己的一个大副是比较有信心的。最后一手也是搬掉了不归零非常强势的气象学家，没错，防止你也是利用一个层云去跟我拉开距离，或者规避我的一个追击。那第一手选出一手魔术师，这样的话这个阵容是可以考虑带出3个化险为夷的。对，而且这个阵容算是牵制非常强势，除了先知之外的话，其他人的自保是完全不用担心的。感觉的话就是对你的这种两手的一个单刀嘛，像聂西啊、跛脚羊，你选出来可能都没有那么大的优势了。对的。比较脆弱的话就是先知，他可以站在大房稍微靠近大房地形的位置去规避一下这个追击。打这个阵容的话，你的这个追击还是比较有压力的。对，而且不归零这张地图，它可以完全把
这几个人的位置给分配好，对吧？我调香师的话，我不管是在大房的一个区域，还是在荡神的一个区域，有高低差的一个地形，你就很难追击。先知呢，我也可以给他安排在其中之一，那魔术跟大副就可以在外面去进行一个抗压。是的，这个阵容的话，对于求生者来说，最关键的一环其实是先知的翼鸟如何去释放。如果说是这个翼鸟没有给到牵制的求生者的话，他也可以留给救人的大副。没错，这也是一个很关键点，比较灵活多变。对我保到前期一波无伤救人，那么可能你就算追击的速度不慢，也没有那么好去滚雪球。对，因为这个阵容毕竟调香师有个治疗底 buff 存在嘛，所以说如果能保证到救人位的一个状态的话，对于求生者保平来说肯定更有优势。是，你想，其实先知他光论牵制能力他是没有比其他角色强那么多的，但是为什么大家一直去搬呢？就是因为他能够保你队友的一个救援，然后你把中期这个节奏给稳定下来，监管者就不好争胜了。对的，聂西、寒冰、弗莱迪的来了，是的，也是我们。这其实我们在选之前就已经知道他要猜到会选什么样的监管者了。对，但是还是内心非常期待的。他真正锁定的时候，更期待了。对，就意味着这一局，对吧？看看他是如何处理这样去克制他的一个求生者，以及说面对我们的一个职业的求生者的一个4黑，是的，能打出怎样的上限？选点的话也是比较常规的，让先知利用大房的地形作为牵制位，然后大副这边稍微被保护一下，中场站在中场是一个最能牵制的调香师。是的，这样的话他是先知跟调香的话，反正不是很怕你嘛。对，两个人都比较安全。然后大副呢是保护下，防止你追我一手救人位，感觉是非常有理解的。是的，就看寒冰弗莱迪会选择哪一个位置。像聂西的话，他这种比较能跳的，他是。就是地形都是可以的，像大神啊，或者说我去选大房，反正我有自己的一个位移能力嘛，还有一个自己的一个跳点的理解，对，它可以突破一些无敌点的一个炸点。是的，高低差的一个地形，反而对于我来讲可能是一种帮助。也就看一下求生者这边的天赋携带会让哪2名求生者携带化险为夷。是的，打聂西还是比较吃化险为夷的，就是你利用化险为夷强行拖时间。把你的一个中期的密码机节奏给拖起来嘛。对的，他的控场能力的话是比较弱的，对吧？一个偏追击跟手语的监管。好，求生者这边是调香师以及大副携带了一手化险为夷。没错，4名求生者都携带了回光返照。寒冰弗莱迪这边现在是一手底牌加挽留的天赋。好的，那么我们现在进入比赛。本场比赛呢是由斗武战的求生者对阵在线的监管者，由解说影子安将为您带来 COA 实时赛况解说。看一下骑手的选择，直接交跳2段来到中场，前面是陈某人的魔术师，他是选择直接开局就给你魔术师的一个追击的压力。对的，那魔术师的话就先凭借自己的道具看能不能拖到新知的翼鸟回来。这样的话直接2段跳再过来，体力打空，魔术交出一个魔术棒，但是位置没有找到。对，这波陈某人是一波反走，然后避免进到了最安全的交互点。是的，这个道具的释放是非常稳健的。哎，但这个板子的话，哦呦，非常惊险，差点是一个恐惧震慑。说实话，对于这个距离的把控还是有点做的太到位了。对，这一刀，哦，太吓人了。还好他带的是一个弹射，有一个肌肉记忆。如果是一个飞轮的话，可能就要震慑。感觉在牵制这个聂西的上面来讲，这个短板区还是比较危险的。对，这边先知也是在丁石这边的魔术师了。再跳一下，给一只鸟。要利用这个擦刀的空隙，可以往大房进行转点，但是聂西这边一个移形，直接过来把你的位置给压住，魔术棒，看能不能木压一下。放出来了，魔术棒。但前面这个板区的话还是比较危险啊。抽刀，再一个抽刀，还是没抽到，又骗。哦，屡试不爽，还是抽到了这一刀。这个板的话，它并不是一个安全板，它外面是可以绕过来的。对的，那目前的节奏是一个1分17秒的一个击倒节奏，场上密码机有个近乎2台多，这个击倒速度还是比较快的。对。也是没有想到吧，在刚才那个位置能够非常极限的去拿到1刀，对，而且配合自己的一个移形把魔术给架住了嘛。哎，但是这边调香师可以，哎，这边想偷放香水，直接回速，那这样稳稳吃刀救。是的，还好是调香师啊，不怕聂西这边救人拦截。其实感觉他刚才甚至可以尝试一下，我放香水把人给救下来之后再回速，对吧？那这样的话可能还能给魔术一些2-6的空间。对，甚至有可能能保到一个无伤救。
话也是没有什么26嘛，毕竟聂西这边也是开启了2阶。感觉韩弗莱迪他对于这个体力的消耗，他是完全不会去心疼的，对，他是一直在节省自己的时间。只要他的烈士之月可以拿到刀，那就是可以的。对，就是我说我体力打空了没关系，我就挂人啊，或者说我赶路啊，我就赶紧把这个跳给交掉。对，第二波的话是男的大副过来救援，提前要出第1段海神怀表。他的打法的话，都是属于这种每个跳都很果断的去交的。蓄力刀直接打了出来，看到了。那这样的话，2段跳回到椅子面前，可能要双倒。没救下来，没有救下来，坏了！这波拦截打的实在太精彩了。是的，因为这个位置的话，他可以先躲掉这个跳再去掏下进度还有一些，但他想要趁你跳下来之前就把人给救下来。是的，而且脸上还有一个承载的调香师。哇，那这样的话就比较危险了。这个移形再给香水能不能回3秒钟的一个盾？但是你不敢翻呀，翻过去的话还是要倒地的。对，移形回去还是可以击倒。难道说这把要自抓了？哇，目前那个节奏是比较像是一个4抓的节奏的，因为密码机现在还差2个比较整的密码机嘛。对，而且这边上挂了调香师之后，大副的自愈是刚刚好能起来的。是的，就等于说是对于海明弗莱迪，我脸上还有目标。而且大副的话，他的一个位置他是名牌，一旦被击倒的话，没有自愈。但是这边还是有化险为夷的，就看这波救援了。是他又被打了出来，那这样子可能还是救不到。救不到，他这个时间应该是不够的。哦，刚好又倒在了一，然后也不用去管大副了，只需要找外围的先知，对，拿到一个4抓了。大副这边已经没有自愈了。我的天哪，这绝活确实是绝活啊！绝活不会是绝活，一波手椅的一个拦截。所以当时在 BP 的时候，我们就说大副其实打聂西刀还是有压力，可能会成为一个突破口。一个是他容易双倒，另外一个是你一旦被远端拦截，你还真救不下来，因为什么？他没有位移能力。哎，对的，他在救人位里面，他的一个救人稳，他是偏向于说你需要跟监管者进行一个博弈。对，没有被我拦截的一个情况下，你一旦被拦截住了的话，那你还是没有那么稳的。对，但是这波先知偷偷摸摸绕了一个大圈，好像可以把这边的调香师救下来吗？好像来不及了，距离太远。还进度。是的，但大副只要一起，那么聂西就会掉头回来。知道你先知是把大副摸起来了，而且这边已经想了，远端也看到了先知的踪迹。那这里的话就是做一个后续的处理。对，因为场上还差2台密码机嘛，所以可以先打掉先知的状态。对，其实这个节奏就很难翻回来了。对于求生来讲，看能不能拉扯一下，保一个争1的这个节奏。拿一道状态，那外侧的男的话，现在去拖密码机也不太现实，还是要补个状态，看能不能利用推理中路去进行跑一个。是，看要不要摸个箱子补道具吧。这样的话，在2楼去摸一个安全箱。哇，这这直接想挂人吗？这么自信吗？哦，想了一下，还是把先知丢下来，对，丢到这个空地里。他这个时间也是在回复体力值嘛？对，他主要是没有任何挂人的必要嘛。他只要慢慢的去找这个人的话，大律师可以4抓的。对的。再往前走的话，耳鸣就要出了。没错。哎，选择向右走，但是男的话是往左走的。绕了一手，2个人有点错开了。其实大副的话，这边也是一直在想尽办法去躲掉这个耳鸣啊，但是好像极限视野还是被看到了，烈士之月直接跟上，真的甚至可以切个闪现啊，直接交闪。那这样先知的话也是不能起也得起了，因为大副他起不来嘛。对的。但是这边先知的自愈好像他是没有摸满。他决定先爬，让海明弗莱迪找不到他。那先爬远一点，再去压好自己的一个自愈条，但是还是爬不太远。对的，那这样子的话，先知上挂，大副没有自愈呢，就是完成了一个4抓。哇哦，太精彩了，太精彩了！不愧是顶尖的一个绝活。对于这种绝活聂西来说，他的追击能力肯定是毋庸置疑的。但是还有更精彩的地方，就是手椅的拦截。我打一个名牌，对吧？你的一个 BP 阵容针对我，你有4黑沟通，我就打聂西。职业队伍的一个情况下，我竟然使用聂西去杀出了一条血路。对，只能说不愧是寒冰弗莱迪，太强了，太厉害了。所以真的是尊重每一位绝活玩家，尊重他们跟他们的一个绝活角色，真的是总会在我们意想不到的地方去带给我们惊喜。
永远他们能把这个角色的本身的上限，这个角色的魅力去带给大家。哎，是的，其实这一把的求生者的阵容啊，已经是比较防到对面的监管者选聂西了。就是如果能优化的一下的话，就是大副这个救人位，看能不能说是转换为这边桃花大师，可能会救人更稳健一些。是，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我们那么喜欢去看深渊的一个原因吧。对，它真的太精彩了，每次我们都能看到这种绝活的一个角色，哇，给我们带来的这个震撼跟冲击真的是非常大。你不管是什么样子的救人位，不管是守墓人啊、大副、佣兵，他都有可能会面临一个救不下来，或者是救人双倒的。是的。所以说呢，作为你的求生者的一方来讲，你肯定是要考虑到这些的一个细节，对吧？他们这把其实是已经把大副给保护起来了，对。但是你没有想到，在救人的环节，其实大副也没有那么的稳。那可以再考虑一下，就比如说在第一波牵制的时候，能凭借自己的牵制基本功把异形逼出来之后，把这个一鸟省下来。是，可能当时的时候就是什么呢？第一刀吃的有点着急了，对，这只鸟呢没有选择去省。导致后面的一些救人呢，也是留下了伏笔嘛。是的，来看一下赛后数据，承载这边破译了107的密码机，救人一次牵制了34秒；沉默人是牵制了73秒；蓝破译了115的密码机，牵制了33秒；白纸破译了188的密码机，牵制了16秒。没错，我们的监管者这边呢也是命中了13次，击倒了7次啊，最终拿下了一个4抓5分。那么一上来的话，也是为队伍争取到了一个非常大的优势啊。是的，只要在他们这边的一个求生者能够在第一局里面先去保稳走一个，就可以利用到自己的一个主场优势，直接拿下大分了。对的，这张地图的话，作为求生者，你可以选一些比较稳健的角色，像木偶师这样的角色，在 BOE 去选择强行打一手保平，或者说是跑一个，没错，问题也不是很大。说实话，这一场的话，还是有点，就是还在回味当中。对，因为感觉他前期的一个追击的果断啊，还有他的一个手椅那2波的一个操作，真的是把求生者打了一个措手不及。是的，而且对于寒冰弗莱迪来说，他还没有发挥全部的实力，因为聂西他开门战也是非常强势的。对。这局甚至于说还没有让我们看到后期的一个拉扯。对，在前中期的追击跟他的一个手椅上就已经把他的一个节奏给打开了。是的，因为不归零这张地图，它的地图比较空旷嘛，聂西解锁了他的2阶狂热之后，利用自己的劣势越是可以非常方便从第一个门赶到第2个门的。是的。再加上其实能够牵制聂西的地形呢，在这张地图里面并不多，它没有那么多封闭的一个点位，大部分的一个地形聂西都可以通过自己的一个跳去跟你博弈，去抓住这个优势。就还是看板去博弈嘛，因为如果说要利用地形牵制聂西，这张地图可能只有大房会比较好牵制一点。就我们现在再看下来，可能第一波牵制的时候，那个板子有点着急了。就是说，你作为一个魔术师的话，是没有必要那么着急的去拍板、去翻板，对吧？是的，我可以说在短板跟你进行博弈，等你交了一个跳的时候，我再去用我的魔术棒规避。这个时候呢，我再考虑说我下板啊、翻板啊这些一个东西嘛。因为一个魔术师他的一个板区能力是博弈比较强势的，它是有容错率的。对，因为他哪怕说我让出了一些身位，我依旧可以通过我的道具来弥补。对的，可能就是想蹭这个板弹加速吧，反而说是给到了寒冰弗莱迪这边一个机会点。是的，就感觉可能在牵制聂西上面来讲呢，平常大家也没有那么多的一个训练量，对吧？就是做了准备肯定是做了，但是你真的说你上了实战之后，你这个面对面的压力还是不一样。对，聂西这名监管者啊，其实非常有意思，他就看跟求生者的博弈，谁都有可能能赢，就是聂西有可能能赢，求生者也可能有能赢。是，他不是一个绝对的优势方。对，就感觉是考前一问我啥都会，考试的时候可能我就突然哪个我都不记得了，对吧？还是要看一个选手之间的临场发挥。是的，这个临场的表现还是太重要了，而且当时的一个局势肯定也是千变万化的嘛。他可能在前面预警的时候也没有想过，你这个聂西会直接来抓我的魔术师，对吧？没有做好第一时间战斗的一个准备。对，如果能再规划好自己的一个转点路线的话，可能就可以牵制的更好一点。对。没有关系啊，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下半场的一个表现，也是要看一下这边民间队伍的求生者以及我们的职业战局监管者的一个这个表现了发挥。对的，对于 ZS Lin 来说，他们这把只需要跑一个就可以拿下大分的胜利。是的。来看一下这边 ZS Lin 的求生者介绍，海尔擅长角色是杂技演员，喜爱的角色是病患，然后曾经参加过深渊6大陆预选赛以及前 IBL 的选手。是的。也算是我们的一位老面孔了吧？他的一个这个履历还是比较丰富的，对吧？对我们的一个赛场的这样的一个节奏，他是会提前的去适应，有更多的经验。是的，
他的一个肯定这个意识啊思路会更清晰，运营空间的话就思路更清晰一点。对对对。就是看一下这边的一个呱呱，他的一个上角色呢是杂技，然后喜爱角色呢是逃脱大师。也是我们之前参加过很多深渊的选手，也是我们前 IVL 的选手。对的，呱呱的话其实也算是之前 IVL 的选手嘛，像海尔、呱呱也算是我们观众朋友的老面孔了。对对对，他会更熟悉一些。对的，他的喜爱角色也是逃脱大师，也是偏向于一个救人和牵制双位置的一个角色。对，你像刚才就提到了嘛。你在这张地图对吧？你这个逃大师的话，也是一个比较厉害的一个点。对，他可以通过自己的逃脱术，把椅子安全的转移到一个更好救援的位置。而且在很多的一个地形里，他放一个迷烟炉，对吧？他可以利用这个板区去跟你不停的博弈去牵制。对的，来看一下这边的 ZS Link 的参议，身上角色是骑士，然后这边的喜爱角色是勘探员。对，然后曾经参加过深渊8大陆预选赛以及 IVL 的训练营选手。没错啊，是我们的一个训练营的选手，而且他的这两手呢也是比较吃操作嘛，骑士跟勘探员都要去跟监管进行一个博弈贴身的一个作战。看得出来他们队的话，其实救人位有2名选手都是能胜任的。对，其实我觉得骑士的话，他面对这些监管也是相当不错的一个选择嘛。是的，骑士在牵制聂西的时候也是有一定说法的。对对对对对。来看一下这边 ZS Link 的选手与秘书，然后上场角色是啦啦队员，喜爱角色是击球手，是首次参加我们的深渊。没错啊，啦啦队员和击球手，这两手我觉得也是去打体系的一个位置嘛。对，都是偏向于 OB， 而且啦啦队员跟击球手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黄金搭档。对，很好的一个搭配，因为你会发现其实当前版本很多的一个选手啊，包括我们平常自己玩的时候，都会去选择不带这个回光返照。对，那么啦啦队员他的一个激励的一个机制就非常好的能帮你弥补这一点。是的。来看一下我的监管者谢子安，他也是首次参加我们的 COA， 他的上场角色呢是杂货商，然后喜爱角色呢是蜡像师。是的 ，C 子安的话之前在赛场上的表现也是非常出彩的，他的一手绝活蜡像也是为队伍带来了很大的优势。是的，是的，这两个角色的话，他其实还是偏手椅。他的一个追击上面呢，也是有一些建树，但是他可能控场能力呢就没有那么的强。对的，需要你在前中期的时候就把自己的一个局面给打开。这一局的话，对于斗五的监管者 C 安来说，如果去选择蜡像师作为一个保平手的话，可能有点不太够，需要他进行一个多抓。那杂货商在不归临张地图的话，确实也还不错，可以起到一些建树。他的追击能力的话，肯定是比较强势的，但是问题就在于他怎么去续节奏。是的，是的。就怕什么呢？你不救人，对吧？把密码机给修开。我这边呢没有那么强的一个控场位移的能力，对吧？没有办法快速的去衔接到第二波的一个追击。这边也是可以看到是斗五的应援以及 ZS Link 寒冰弗莱迪的一个应援啊。大家现在也是相信还没有从上一局当中去回过神来吧，因为还在沉浸在刚才那样的一个聂西去多抓的局。对，也是要看看我们接下来的选手要怎么样去破局了。好消息是，寒冰弗莱迪的聂西进到全局了，可以不用担心了。对，但是这场比赛我肯定还是，还要再去回味一下嘛，到时候再看看录屏啊，再看看录播呀，对吧？好好研究研究，让大家分析一下呀，对不对？聂西的一个经典教材。是的，是的，这个深渊真的是这种很精彩的一个比赛，可能越到后面就会有更多的让你意想不到的一个事情发生。是的，这边大副调香师。调香师最近在比赛中 BOE 的很场率有点高啊，对，非常热门。再掏一个医生咒术师，那真的就是一个非常稳健的体系了。不，但是他第3手拿了一手飞行家，然后的话，看第4轮班位也是给到啦啦队员。那现在这个阵容就已经很扎实了，要不要来一个 OB 位呢？在 BOE 套 OB 位的话会有点风险。是的，还是选择了入殓师，毕竟他们目前的一个目标是走一个嘛？对，入殓师的话真的是非常稳健，非常适合走一个的角色。是的。这个阵容对于 CCN 来说，要争多抓蜡像师可能不太好。没错。看看我们的监管者的一个选择吧，毕竟他这把可是要去争一个多抓的，对吧？要去打一个4抓，把这个劣势给扳回来。那如果要给队伍扳回比分的话，这个阵容来说，可能还是破教羊更占优势一点。是的，是的，包括说地图啊，对于羊来讲的话，也是非常好发挥的。对的，也是不怕你入殓师的一个灵柩反生，以及说你飞行家的一个拉距离的能力。那调香师的话，确实会相对来讲比较难处理。调香师会克制破教羊一点，就算到半状态的时候，他还是有牵制破教羊的能力。是的，是的，是的。而且我
等你去交杯龙的时候，我放一个香水去硬拆你的笼子，对，可能你也没有那么好的办法去。你要拿刀，你就必须再补一个笼子，而且你补了笼子之后还不一定能拿这一刀。是你补笼子，我可能趁这个香水的时候，我可以再交一波回速，是的，对吧？或者说我边上有板区的话，我第一时间就进到板区。看一下 CCN 这边的选择，来了还是，决定选择一手蜡像师一。个绝活蜡像啊！对，相信自己的蜡像师。蜡像师的话，这个阵容就是有点被入殓师和飞行家会有点小克制到。但是我觉得蜡像师他在比赛的强度是绝对可以的。像我们昨天也是有一场，在一个很劣势的一个开局里，对吧？有选出蜡像师，直接去反手给了一个4抓。但是当然了，那张地图的话是有霉阵嘛，比较适合蜡像师嘛。其实大同小异，这张地图也比较适合蜡像师。不归零的话，可能它封密码机的一些位置啊，还是有一些讲究。对，而且蜡像师这个角色是比较克制调香师的。是的，是的。蜡像师的话，你反而来讲的话，调香师你就没有那么好发挥了。同样，你的入殓师呢，你也需要去提前布置好你的一个灵柩的位置。对的，那看一下选点。勇者这边也是知道自己最脆弱的位置是调香师，所以站在了大房规避上蜡。入殓师站在了一个绿河上段，然后飞行家是绿河下段。没错，场是大副。这样的话呢，能够让大家的求生者都有一些牵制的空间。对，两边选点大同小异。这样的话直接点到了左手边，看看他的一个追击目标了。可能还是会去追击一下中场的大副吧。如果你要强行在大房追调香，调香师可以利用跳楼香很好牵制。是。这个香水的话，能够提前去帮他拉开距离。对，大方那个地形，我可以来来回回的跟你绕个2、3圈，那你这个节奏肯定就不好了。我开局如果就算破香了，我还是可以用跳楼香的。而且，如果说我这个调香师在牵制第一波结束之后，大副救一下人，然后再让入殓师看一眼，就非常恐怖了。那可能你这个节奏就会更差了。来看一下两边的一个天赋携带，求生者这边是飞行家以及大副携带了化险为夷，飞行家和入殓师没有携带混合反照。没错。可以看到，那现在进入比赛画面，本场对局是由 ZI 司令的求生者对阵斗物战队监控者，由解说安将、解说影子为您带来的 COA 实时赛况解说。是先往中场去排啊，把这个密码机先封锁一下。对，他可以通过先驱赶中场的大副，然后再找一下外侧飞行家或者是入殓师的节奏。是的，大副这边的话被赶走，再回头找一下我们的飞行家。对，已经提前去交了一波背包去拉距离啊。规避上蜡，这样子的话是没有任何的上蜡机会的。对，虽然选择交荡神过来，再跳下1楼，看能不能直接堵住飞翔的位置。想反向蹭个反弹，被上到了30、40的蜡。他其实这一波的一个荡神过来，还是省了很多距离。对的。反手再想换，想换入殓师吗？但是入殓师这边是最不害怕被追的角色。对，他这个开局的节奏感觉就已经没有那么快了。而且进到前面的交互点的话，是高掩体，不太好上蜡的。主要是入殓师的话，我本身我就可以自己玩自己的，就没有那么好让你去滚雪球。对的，这边翻了板之后的话，手上有飞轮，99的一个蜡。是的，飞轮但没有消掉，有点可惜。这样的话打一刀也知道你携带了张狂。对的，这边还不敢贸然交出自己的移形，因为如果移形一旦交出来了，那入殓师的灵柩就可以有发挥空间了。他技能只能留给入殓师的一个灵柩反生。不可能说让你拉开那么远的一个身距嘛。对的，这边交出窗弹了之后，还可以再绕一圈。不，这个就是不归临江地图地形对于蜡像师的一个劣势了。哎，有点忍不住，得交移形了。是的。现在的话，你这个人你得往回挂呀。他现在的话，应该有看到过灵柩在刚才密码机的附近。得挂到稍微靠近中场的椅子，否则的话，第2波追击的话要被拉起来。而这里的话也能够去封锁一下密码机，干扰一下。直接选择不反生了，决定让队友先救援。对，大副这边可以先套一个化险为夷。因为如果反生的话，大副这边的密码机也会被封嘛，相当于是没有修，那干脆直接让这边大副先救。是的，而且可以拉开更远的距离，等到下一波的时候，你一下没好，我倒地就可以选择反生。哎，对的。
喷满了，拿一刀，然后大副把人救下来，现在就赶紧拉走，开出了2阶。这波就利用化险为的时间，尽量倒到角落的地方。没错。看一下狼师的话，还是得先把密码机给锁住的。场上密码机还差最后的2台70%，对，这个时候他们是没有 OB 位嘛，所以说就是为了一个速修，然后拖时间，看能不能去把密码机点开，然后赶紧走。所以这个入殓师的话选出来就非常好，第2波是不需要求生者来管他的，自己就可以管自己。对的。这边一星还有20秒才好，所以说是入殓师09反正之后是有一个牵制空间的。对，他反出来的话，他其实也不是为了一个36，而是强行的去拖你的时间。再锁一下这边的一个密码机，那现在入殓师又得赶紧拉走了。哦，但是这波可能就是没有想着去牵制了，尽量倒离一下篝火这台的密码机，为队伍争取一些破译时间。而且压根儿我就没有那么想活嘛。对他们只需要跑一个就可以了。我飞了无所谓，重要的是队友把密码机给点亮了，牺牲我一个，幸福他们3个，对吧？那这里的话选择交一星过来，密码机93还好啊，是没有开。是的，那还有还有一波控的机会，有一波争胜的机会，争平的机会。这把的话也是没有去携带一个挽留吧？对，开门战的话是非常难打，算是把所有的宝全部都压在前期了。是。再封一下密码机，想去追一下这边的飞行家。飞行家这边是没有携带红光返照的，但是外侧的密码机已经来到了一个60%。是的，求生他们已经选择去新起一台了，让你没有办法去封锁住2台。然后飞行家的话，自己跟拉尔师这边去牵制博弈就可以了。小心一个2阶的一个热辣。没错，在这个位置强行给到你一个擦刀，然后再去拉开距离。其实这个悬停是可以选择直接交啊，因为密码机快够了。招出悬停拉开距离，加上他是没有回光返照的嘛，所以说尽量去保自己的一个存活嘛。不过这边的话，蜡油的话是还有机会能定到的，因为分家没有回光返照，直接通电。对，现在选择交出热辣。给了一个预判了，但是没有命中。我飞行家就给你了，另外2名求生者直接走进一侧门，哎，荡神荡过去，荡了过去。但是好在监管者是可以再荡回来的，荡回来，但他肯定是没有任何时间去管另外一边的门。对，因为你刚招过移形嘛。对，技能是拖不好的。如果说这个你技能能拖好的话，那把这个人挂上还能搏一搏。但是技能的话，哪怕你挂上也好不了，最终还是一个平局的节奏。哇，那么第1局的话也是由 Zeslin 这边率先去拿到了一个7比2的一个大比分，感觉这在我们有点意料之外了。比赛里确实是不常见，首次吧？对，首次。因为前面其实很多也是有职业队伍跟我们民间队伍的一个交锋，但是大部分的一个局势都是2场被带走了。对，因为职业队伍会更胜一筹。职业队的话，它的训练量肯定要稍比民间队要更多一点。是，但是今天没有想到，对吧？在心里不愧是这个我们就是开打之前就非常期待的一个队伍。对的，真的是做足了准备，而且我觉得他们对于斗武的这个队伍是有研究的，有一定研究的。对第1局的话，他的一个选图和自己的一个选角都是能够去限制住你这边监管的发挥，以及你求生者我能够抓住机会的。监管者这边负责打开局面嘛，求生者负责稳住局面。是，那现在的话就是要把问题丢给斗武，对吧？对，第2局的话，你肯定要发挥了。这个时候你得拿出你的一个自己的一个气势和自己的一个套路，看能不能在第2局去拿下一个大分。对的，在第二局的话，选图权来到斗武这边，看他们会为本次的一个赛事准备怎样的一个套路。对，因为你现在的话，你的角色也不能再省了，对吧？第1局对方拿聂西拿蜡像，但是这边是一个7比2啊，这个大分还是比较大的。如果说我到了第2局再被保平的话，你想想第3局的一个压力还是很大。哎，是的，而且第1场比赛啊，最好是能不输就不输的，因为如果输的话，就会进入一个败者组嘛。对的，来看一下我们目前的赛后数据。那这边的话，你看监管者是命中了7次，然后击倒了4次，求生者的一个牵制时间还是比较充足的。哎，是的，每一位选手都是牵制了一些的，而且他们的密码机修的也是比较有规划的。对，你看他这个飞行家也是牵制了80多秒，然后入殓师第1波的牵制也是有73秒，再配合他自己灵柩的一个反生，是完全不给你任何控场的一个节奏。拉圣师在面对像巫炼师这样的求生者来说，确实很难反制，因为他毕竟有一个灵柩，你开了2阶热辣之后没有关系，我这边灵柩反生，我可以规避2阶热辣双倒的风险啊。所以说就会导致你这边
求生者他们没有说给你一个手椅去续节奏、滚雪球这个机会，你只能说被求生者牵着鼻走。所以当时的时候，第一波我们就说，你换局这个入殓师反而是什么？求生者他们希望看到的一个结果。是的，还是说是如果直接追这边的飞行家的话，可能多张面会更大一点。是的，是的，那也没有关系吧，看一下第2局的一个表现吧。我相信肯定作为职业队伍，他们肯定也会有自己的一个底牌，对吧？是的，在第2局里面，我去掏出一张我可能训练的比较多的地图，然后去拿一些我使用过的一个版本角色，去跟你有一个硬实力的交锋。那我们也都知道，民间队伍他们其实最大的一个问题，不是说不够强，而是说我的一个训练量，以及说我擅长的这样的一个角色的池子，没有职业队伍他们那么多。哎，对的，精彩回放已经准备就绪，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快速追成猛 ，OK。OK， 有一场，小江开进 DJ， 这个也可以，你被治愈了。然后已经跑到反，找一行了，找一行了，找一行了，对，我一战古龙吃了地板。救！好救！你不要再来了，飞家。啊，我怎么？飞家，等一下不要来我这个门。还有15秒开。好的，欢迎回来，我们所有的比赛现场，我是船将，我是解说影子。那马上要进行的是由 ZS-Link 战队对阵斗舞战队的 BO3第2局的比赛。刚才也是看了这个精彩回放，非常的惊险，就依然觉得他第一波当时牵制的时候，魔术师去翻那个短板，很容易去打出一个可以再稳健一点的，因为那个板区它的长度还是比较长的，算是一个监管者和求生者之间没有说是哪方优势的一个板区。对，它属于是一个中型的一个板区嘛，就是不算短板，所以说它是有很多博弈的空间的。但是他当时呢翻板肯定还是有些着急，就是想去蹭身上这个板弹嘛，所以说是反而被监管者拿进了身位。有的时候你真的是得勇敢的去操作，勇敢的去博弈，对吧？如果你一心的去求稳，想要弹射拉开距离，反而是给到对手能够去拿你刀的机会。而且聂西这样的监管者是不害怕你求稳跟我拉距离的，因为我的劣势也直接就跟进身位了。是的，躲不掉这波跟我博弈的机会的。他本身就是一个位移能力比较强的监管，他是不怕你拉距离的，所以说你还是得板区博弈。那你就不要去着急的去翻这个板区了，对吧？把自己的一个交互定住了，把破绽去露了出来，把选择权去交给了对手。对，还是很可惜的。那第2局的话，看一下两边会不会进行一个人员轮换。斗舞这边的话，看会不会轮换上梦幻小迷，然后 ZS-Link 这边看看会不会轮换上低保。对，因为他们现在是都有后手的一个监管者可以去选择嘛。那就看一下斗舞了这边的一个决策，对吧？就以及说我们的一个地图的选择呀，以及第2局的一个阵容的考虑啊。因为他们现在是我的大分是被拿了，而且小分也是非常的多，所以说你再去想着翻盘的时候呢，你可能你单纯的去翻一个5比3啊，那可以接受，但是还是会有压力。那肯定说我如果能争回一个4的话，那是最好。哎，对的，如果能争回一个4的话，也算是大分小分能一起争回来嘛。对。那如果说能争回一个4，我还能再往上去搏一搏上限，对吧？对。扳一扳7比2啊，甚至于说这个8比1。那如果说能把这个分打回来，我现在这个压力会小很多。因为你想，现在就算斗舞这边第2局也取得了一个大分，但是第3局又回到了 ZS-Link 他们的一个选择。对，还是会有压力的。对，因为毕竟第3局ZS-Link选的话，可能还会再藏一些东西。对，因为你不知道民间队伍他们究竟有多少的这样的一个你想不到的一个套路没有去拿，对吧？他可能说我本来我准备到后面的一个局势里面去拿的，但是我今天我遇到压力了，我可能今天跟你一上，哎，你万一，对吧？没有接住这个招，是不是？那就很危险。对，第1场比赛对于2支队伍来说，真的都是势在必得。如果能赢下来的话，后面晋级形势会更加明了一些。就是作为一个职业队伍，你还是得小心驶得万年船嘛。对的，来看一下两边的一个地图 BP。好，这样的话也是依旧按掉我们的月亮和公园。对，2张都是在就是2个队伍都选择了直接搬掉这张地图。对的，选择了一张永眠镇的地图。很多队伍都喜欢选择这张地图，这张地图可以打的配合会比较多一点。是的，这张地图也是我们的赛场上的一个大热门选图了。哎，对的。毕竟的话，永眠镇能够去带来这个上限非常高的，很多的一个监管都有发挥的空间，而且求生的一个体系呢也能够去铺展开来，更成熟一点。是的。这边的话，像永眠镇这张地图，你可以考虑的监管者多了呀，破角羊，然后歌剧、艾维、喧嚣，对。
都是有发挥空间的。是的，你像台球手对吧，隐士这样蜡像师也都可以拿一拿嘛。对。好，我们来看一下，那这一把的话依旧是我的一个求生者先上啊。在森林这边是选择让自己的接攻者继续上场，还是寒冰弗莱迪。是的，手感火热。对，而且可以看到寒冰弗莱迪上场说明什么？我不只有一手绝活涅息，我可能还有跛脚羊，可能还有歌剧，是吧？或许还有一手台球手。问一下，此刻看比赛的心情如何？是有跌宕起伏，也有主队争霸。但是可以看到这个脸上的笑容还是非常灿烂的。哎，对的，能看到这么精彩的比赛也是非常开心的嘛。是的，是的，是的。尤其是也是像你刚刚说的嘛，证明了这边的一个交易者选手，他不是说我只有这一个绝活，对吧？对。我可能我还不止1板斧，我有2板斧，甚至于说3板斧。他万一再掏出一手台球手，真的是谁都没想到。怎么说呢？你现在流汗的可是你斗5的这样的一个求生者了，对吧？你能不能去顶住我的压力？就感觉可能作为一个初登我们 COE 的一个选手，他反而是非常的沉稳，对吧？是，他是直接就能够去发挥出他平常的一个水平，甚至于说还能比平常打得更好、更出色。有可能今天对于他来讲是一个非常好的展示自己的一个机会，也是一个向大家去展示他的一个角色魅力上限的一个机会。对的。这个版本啊，可以看到台球手的登场率算是越来越多了，而且像这种比较密码机集中的地图，台球手的上场率就更高。台球手这个角色真的，你只有被追的人，你才能感受到他的追击有多，他的那种数值带来的那种震撼。就是说你会每次都会惊讶于说，哇，他的移速怎么那么快，他的刀气怎么那么长？你但凡前期给到了一刀之后，配合自己的技能张狂之后，开出主球，你可能就补好牵制了。对，你的牵制压力其实很大的。对于大部分没有位移的角色来讲，你要想去牵制他的话，一定是，我有一些什么位移的道具啊，或者说我能够有一些像调王师那种来挡刀补状态的一个道具。所以说，对于整个的一个求生团来说，你还得去防，而且永眠这张地图，对吧？非常适配。对。这张地图的话，密码机分布会很集中。台球手的话，利用自己的击球点形成封闭领域是非常好控制的。它不仅好控场，它还好追人，对吧？它很多那种狭窄的地形，我哪怕说我是一个闪现开刀的节奏，但是下一波之后我的一个主球你好了，你怎么牵制呢？对，因为它的一个地形太过于狭窄。它很多这种长的一个通道，我一个球放在那边，你过不去了。这个角色他很吃自己的熟练度，因为你放了主球之后，你是可以通过自己的击球点相互连接，让主球改变行动轨迹的。是的。经常我们看到有一些高端台球手的一个操作，什么带球过人啊，或者说隐藏球啊、埋伏球啊，会让你防不胜防。防不胜防。对，还是看角色熟练度。而且在手椅上面来讲的话，这个角色也是能打出去上限的。比如说这种台球手地下室你出不去，对吧？对。或者说呢，这种台球手椅子面前，通过自己的一个主球，把你的一个救人的时间给拉长，把求生者的一个逃强行过半。是的。救人的时候也是一门学问，就是你作为求生者怎么去救台球手的人，你肯定是要知道的。我觉得有一个最厉害的一个点，就是有上限的一个操作在永眠阵是什么呢？就是你用主球把人给抓住。然后此时有一辆电车开过来，对，然后你把这个人放到轨道上打一刀，这个时候电车过来了，还是安将你厉害啊！然后你打一刀，等于说你是一个 A 晕 A， 对吧？电车把他撞晕，哇，那这个操作肯定是非常精彩了。还有中立生物的参与，联合狩猎，你知道吗？但因为我可以自己选落点嘛，我等于说我可以跟我的电车哥配合一下，这个像什么理想化的一个战术体系。对，就像什么呢？就是我玩一个小说家，对，然后我就站那个大马路上，来吧，电车哥快来。然后等撞了之后，然后再去吸一下自己的眼晕。监管过来的时候，我直接一个换位，对吧？你替我挨撞，太狠了。那此时我带一手兴奋呢？啊，那你带手兴奋，那就是我挨撞啊。是的，那等于你兴奋打我一刀，我不会。好，聊了这么多，终于是进入到我们的 BP 了，来吧。看一下寒冰弗莱迪的前2手角色，搬掉医生跟古董上，我觉得这个医生搬的非常好，反控场的一个角色。对，这张图的话，这个医生还是非常厉害，就是防止你去控场啊、控状态。对，搬掉了跛脚羊，这张地图的话，跛脚羊也是比较强势，直接上 OB 了。勘探员加拉队员算是一个双 OB， 拉队员他虽然是一个软辅，但是他配合 OB 位能力非常强，必须得把这个节奏给抢回来嘛。对。因为刚才是一个比较大的劣势，所以说对于他们来讲，求生者现在是必须要平起。搬掉了守护人，大幅近代全局，所以选择了一手佣兵，也很好。
对，佣兵的话在 BO2 灵活性会比较高一点，而且我觉得这张地图很容易被挂到地下室，所以有一个的话能够去兜底你的一个救人。对的，如果是桃花大师的话，面对地下室救人就会有一点压力，有点束手无策。看一下第4手的一个选择，搬掉弓箭手，然后拿出了一个病患，一个稳定的牵制位。病患的话也是比较香嘛，因为它的一个破译速度也很快，然后呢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个底 buff， 道具也是比较好用的。有棉阵这张地图的话，病患是有非常多的勾点的，是可以拉开非常远的距离，上限很高。看我们监管者的一个选择，其实从班位上来讲的话，肯定也是一个偏追击型的一个监管。对，如果要去考虑一下喧嚣之类的角色，或者是歌剧之类的角色，但是也是要对他这个熟练度去打上问号了，对吧？对的，因为你毕竟的话，你这样的一个绝活选手，你其他的监管者能不能都像你的一个聂西那样，有那么高的熟练度，是的，打出效果？打火伤的话，也算是一个可以去考虑的选择。对。那在进入到全局之后，他的第2手选择会是什么？而且尤其是在杨已经被 ban 掉的一个局势下嘛，对，他没有那么多的一个争上限的一个点。正常来讲，我们在这张图可能面对这个阵容，可能会考虑一下喧嚣，或者考虑一下艾维啊。艾维的话，这个阵容拉队员和勘探员会比较克制他，会比较克制，而且这个角色非常吃熟练度。对，但是有棉阵嘛，对吧？毕竟有一些地图的加持，所以也是对于选手来讲也是一个考验吧。还是看自己哪个角色更擅长一点，然后再选取综合一下对面的阵容去选择。因为还是要熟练度优先。对。来了，哦，抬球手真来了，我们刚刚说的一样了，就是这就很恐怖了。然后他自带空场，对吧？自己能够去把这个空场给打出来。而且我觉得对于一个聂西玩家来讲的话，应该是比较容易上手。对，他其实是有很多的异曲同工之处的。而且一个 OB 位打台球手可能会显得有点不够用，我要真的带一手兴奋和张狂去针对你的 OB 位怎么办？是。但是他这个兴奋张狂，我说这个也是比较极端，有点拼。一般来讲的话，还是会去考虑一个闪现。是的，闪现更加稳健一点吧。而这个悬点上来讲的话，直接把中间让给你了。花开富贵的一个悬点，代表什么呢？哎，求者这边目的很明确，你如果说选台球手的话，这个中场密码机我是不碰的。对的，因为你不管从哪个方向追人，你都能去干扰。那么我肯定是尽量先修开边角的密码机。是的，但是这个悬点的话，勘探员可能会被作为一个起追位啊。是，而且学校门的位置，你要是把假门板区玩完了之后，你就没有更加强势的一个板区。其实勘探员这个角色，他在 OB 位里面的自保能力是比较偏弱的那一档，他得需要一些时间去发育。对，而且他可能需要队友去给他一些那个支援。对，需要一些容错在中后期的时候去站出来。对的，看一下两边的一个天赋携带，病患跟佣兵携带的化险为夷，勘探员跟病患没有携带，回光返照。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现在我们大部分的勘探员他都要去携带一个双弹加飞轮嘛。对的，台之后这边携带是张狂加挽留。好的，那么现在准备进入比赛，本场比赛呢是由斗武战求生者对阵在森监管者，由解说影子安将为带的 COA 实时赛况解说。来看一下，看一个追击目标，还是选择了我们的勘探。对，前期先跟进一下，守一下自己的击球点。是的，因为如果说我前期不追击的话，中期肯定也要被勘探员去反过来去 OB 嘛。对，最好还是在前期处理到 OB 位。是的，是没有选择去交自己的一个纠点。哎，有点想换追的意思吗？直接反绕过来，想要去换到这边的佣兵吗？好像换不了。不太理智的选择，可能还要再换。他可能考虑是等下打一个出其不意，但是这个有点太难出其不意了。对，毕竟的话他还有那么多的一个道具可以去使用。对的，想一想还是换吧。追佣兵的话风险性太高了。等你求生者先破一点，然后我再过来锁你的密码机。是的，这样想。往前走的话是白纸的拉队员。对，拉队员。那手的话，道具是满的，看就什么时候使用了。前面的话有一个板区博弈的机会，一个续刀，哇！这也能省住道具，可是说对于这个刀器的把握还是比较非常精准，对细腻的。
交出了两段花球直接拉点的话，可能会被击球点拿到啊。对，感觉还是分开用会好。是的。毕竟这个台球手是一个不怕被拉距离的角色。对的，这边直接打一刀，开出张狂主球，出了之后就不太好牵制了。就感觉跟上一把也是一样的是有一点像情况，就是他不怕你拉距离。对。你有时候你道具得省着用。前面的话有闪现的，直接闪现击倒。哇，非常的潇洒。而且有个非常重要的点是，拉拉队员倒地的位置刚好在中场啊。对。这里的话，只要我的击球点足够的话，我是可以随意去干扰的。对，你现在2台密码机都没有破开，两台都是70多。对，那边红莲河以及中场都被我干扰了，而且这边的一个 S 板还会被干扰。对，也要被我去用击球点回退。手上击球点是足够一个封闭领域的。这样的话，他也不需要去打太多的一个手语节奏，只需要打一个针对就可以了。好在说是这边的闪现交了，拉拉队员的道具可续，可以看能不能2次牵制一下。看一下佣兵给了一个激励，小加速走开了，很细节。是的，想着捏一下主球，还是要去给到拉队员。吸回来了。的话过来，但是人还在球上，看扛刀，没有扛到。对，没关系啊，这里还有2块磁铁，看要不要操作一下。对，但是他这里的1块磁铁是丢歪了，丢到了地上。那这样子的话，只能说是看2次救援之后，拉拉队员能不能牵制起来了。这个 OB 的效果的话没有发挥出来，不是很好。对，而且的话也是在脸上可能要被逼救了。这如果说被打一刀的话，只能直接救了呀。打一刀。拉拉队员的一个花球只有1段。现在有个比较尴尬的点，就是台球手他这边可以通过自己的底球避免你这边想到。是的，那他很细节的是把主球放过来，把你这个位置给你架住，逼走。刚才如果拉拉队员回头的话，就上当了。蓄力刀先击倒勘探员，扛一刀。其实拉拉队员你也走不远，也是囊中之物。是的，再进入到自己的一个击球点上，那也是逼你去翻板，对，踩板。那这个移速，关心还有4秒。对的，再利用球吸回来了，牵制不动了。那没办法了，要被直接打倒了。而且非常恐怖的一点是，勘探员在脸上也能续上，对，甚至还能先挂勘探员。哇，这得赶紧来个人救一下！快来，这个得争分夺秒了。主要是这个密码机现在这一台是一台整的，那对于球员来讲，这个节奏真的会有点。可以弹呼唤赶紧过来救援了。骗一个道具，而且勘探员等于说刷了一波挂。那这样的话，他还可以继续去找这勘探员。没错，而且下一个闪现也快好了。哇，感觉海明弗莱迪这边他的一个思路还是非常清晰的。对的，往右走的话是佣兵，决定先控一下墓地。对，把你病患的状态跟道具也打一打，因为他手上有闪现嘛。这一个主攻想把你的下面交互没打到，还好。还有一个击球点，拦到了。熟练度真的很高啊，对这个角色理解太深了。没错。这样的话，你病患的道具得交了，再不交的话，这边就有一个闪现的身位了。对，不好交，你只能说去防闪现。不行，这样子的话，蹭出窗没有窗弹，还是要被闪死。对。海明弗莱迪这边是防了一下，这边有窗弹。是的。又吸回来了，细节在窗户口去打一个交互。对，刚才他追拉拉的时候就已经用过这个，他就把击球点放到了牵制窗户口，你只要交互，你就一定会吃到。然后留了一个隐藏球，自己再跳出来，把你这个窗户给封住了。对，这样你翻不过去。哇，学到了，学到了。看一下外侧密码机是甲门在抖，那也是知道最后一台密码机在哪儿了。是的，但是他这个时候又可以去选择一波控场，来打一下佣兵的状态。这一波是。那这样子的话，甲门密码机是有机会能压好的。对，已经修到60了。那现在的话是有点干扰不到那台密码机吗？对的，可能是想打一个病患没有携带回光返照的一个针对吧。对，这样的话一个主球过来，还有是躲掉了，闪现是不选择交的。那这边求生者可以选择直接通电。应该可以考虑直接开了。对，直接通电，因为病患没有携带回光返照。对，那边的话佣兵也差不多能贴上门吧。其实这把佣兵的几个护腕都非常关键。对，还好是个救人位佣兵啊，比较灵活。是，然后病患的话这边赶紧把自己的道具给交完，吃一个闪现。看一下他如果挂人的话，这个时间能不能来去关门？击球点手上有7个，非常富裕，但是可能还是有点来讲还是有点极限，而且佣兵是能扛一刀。对，加上勘探员手上是有磁铁的，有没有机会吗？已经来到了70%的进度。是的，这边看他的一个花式操作了，
有一个主球吸回来的机会，没有球，跳出来吸回来了，但是是佣兵打一刀。没关系，佣兵是可以出去的。对，那最终还是能完成一个平局。他其实这个操作已经非常华丽，非常丝滑了。甚至当时我们第一视角、上帝视角看都很难发现这个主球飞过去的一个时间。对，哇，那可以说也是又为我们秀了一场非常秀的一个台球手吧。只是最后真的是只差这几秒钟的一个时间。如果说那个门没有第一时间开，或者说吸回来的是勘探员的话，那就能多抓了。对，勘探员给抓回来的话，那这一把的话真的是一个多抓。这个台球手这个角色啊，他的机动性真的很强。就在开门战我教过技能了，是吧？但是我还是能去追击一下这边的9号门的求生者。是的。哦，这一把的话可以看到他的一个操作上限，把这个角色真的是演绎的淋漓尽致嘛。对。但求生者的话也是明显的有备而来，他们防范的也是比较到位的。如果前期的话，这个追击节奏能更快一点的话呢，这把求生者真的就很难赢。是，毕竟也是跟佣兵浪费了很多时间，他去逛了一个大圈，再回来去追击到第一波的一个节奏。应该是想攒一下自己的一个击球点，去限制一下救人位的破译进度。是的，而且我觉得在对于面对拉队员的一个情况下，对吧？那肯定还是有一些角色克制的。你拉队员的话，你花球你不能两段交，他得一段一段交，一段花球进一个交互点之后，然后骗你的下一段的一个退杆，然后再交一段花球。没错，就是不停的去消耗你，让你从这个形态之间进行一个转变，然后呢，我再去拉开距离，再去找我的勘探员的一个 OB 啊，或者队友的一个挡刀。对，没错。所以说，在牵制台球手这样的监控者的时候，还是比较看对于一个地形如何使用弹射的理解。对，那这一把的话保到平局，我觉得对于斗武来讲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节奏了。那接下来就得看他们监管的一个发挥了，能不能再去争一个3抓，把这个大比分给还回来。所以现在的话，我能拿平局，那么就意味着监管者在永眠这张地图，它是有一个争多抓去翻大分的一个机会的。哎，是的，来看一下这边的赛后数据，承载破译了200%的密码机，救人1次牵制56秒；蓝破译了130的密码机，救人3次牵制69秒；城门人破译了232的密码机，牵制77秒；白纸破译了39的密码机，牵制95秒。是的，那监管者这边呢也是命中了10次，至少6次啊。也是最终呢保到一个平局，差一点点就能拿到一个多抓了。感觉最近比赛上台球手都是前期啊非常有多抓面，但是后期的话可能就差一点点就拿到这个多抓，这把也是很可惜。如果说最后主球收到的是勘探员的话，那就有机会了。对，因为球人他们也是现在慢慢会拉扯这个台球手了嘛。对，因为到最后的时候，勘探员他毕竟有飞轮嘛，所以说如果主球判定的话，肯定会判定在那个没有飞轮的佣兵身上。就当时感觉的话，因为那台密码机是比较新的，他是不是直接去找这个勘探员去第2手的一个节奏，去拉扯一下，可能会更有机会一点。不管这边的一个病患，对，他当时勘探员已经上过一次挂了嘛，只要这边再击倒就是一个2挂，那你密码机是大概率不够的。对，就算够，我这边技能也马上好了，对吧？把你勘探员击倒之后，开门战我直接把他秒掉，然后我再过来管你这边的一个病患。就一直打疲于奔命，还可以去把自己的击球点积攒的更多。感觉这样的话可能会更好一点，毕竟病患你上挂的话，你也只是一个没有上过挂的，对吧？但是勘探员他是你刚挂过1次了，而且就在脸上，他牵制不了你太长的一个时间。而且病患他还是有道具的，就算没有携带皇冠晚照，对，是有开门战的牵制能力的。对，其实勘探员也是一样的嘛，他当时选择勘探员做那个突破口的话，可能会更好一点。哎，斗武这边是有一波人员轮换，是让梦幻小迷上场。对的。是非常想念梦幻小迷了，是的，好久没有看他的一个发挥了。而且在之前对他的一个很多的比赛，绝活雕刻、绝活歌剧演员，他自己的绝活的熟练度上也打出来不说，对吧？是，还有很多版本的一个角色，他也是练的熟练度很高了。就当时看他的杂货商，看他的这种歌剧，对吧？都是发挥非常好。对。这张地图的话，还真的有一些雕刻家的说法，因为雕刻家是可以把求生者从电车上面给推下来的。没错。那么反正要争多抓的嘛，对吧？你最多呢，你就是给我一个班位。那对于他来讲呢，还有很多的选择。而且这边也是有跛脚羊在的，就看对面求生者会不会ban掉。压力肯定还是有，对吧？对。就算是我们这些选手的话，但你面对一个比较大的比分的时候，而且对手你是没有那么了解的，对吧？你就算做了功课，但是你对于他们来讲，你不可能说有太多的一个内容可以去研究。对的，来看一下梦幻小迷的介绍，擅长角色是喧嚣，喜爱角色是雕刻家，也是拿到过深渊8的20强。对，所以说对于这种可能相对来讲呢，就是提案我明的一个情况下，他们还是要做好充足的心理准备的。
好，那我们来看一段梦幻小明采访，看看他谈论分析一下 CS 令战队选手的优势以及对未来晋级之路的预测。首先我们要对战 ZS 令 ，ZS 里边有2个实力非常强劲的监管，一位是聂西绝活玩家，今年图榜第1，还有一位是退役的职业选手，可能会对人类上会有不小的压力。接下来可能会遇到 TE 相当于上次季后赛成绩非常的优秀，可能也会有非常大的压力。再往可能最大概率可能会遇到 GR， 因为 GR 毕竟加入了一位人榜第1兼400多星的人类玩家，可能也有很大的压力。目前版本可能天王没有那么强势，可能相当于绝活玩家，相当于 BOE 会更好打一点，可以来打阵容克制上会更好拿分一点。确实也是分析了下，就是他们目前的对手和未来可能遇到的对手嘛。对的，因为他们这个晋级的形式，对于斗五来讲还是会有很大的压力的。对，梦幻小明也是说了，这个版本4大天王可能选取率上相比于之前没有那么高了。对，所以也没有关系嘛。现在的话也是一个百花齐放的版本。对，对于每个选手来讲都是有自己可以发挥的舞台的。能明显感觉到台球手的登场率反而是提升的非常高。是。台球这个角色的话，也是有很多的一个操作空间，它的可塑性会比较强一点，因为它相当于是一个翻版的艾维嘛，可以来回不停的控制马奇。追击能力啊，控场能力啊，我都是具备的，而且还有一定的手椅跟后期，那就得看一下我们第2局的一个表现了。前面一把的话是用了聂西跟蜡像嘛，对。那现在其实对于梦幻小明来讲，他有很多的一个角色可以。4大天王都还在。对，都在，台球手也在。对，台球手也在，也可能梦幻小明这边他的台球熟练度也很高。是，而且我觉得台球的话，它是一个相对来讲比较好上手的角色。对，这个角色它其实没有太多的一个操作的难度。搬掉了先知加医生，然后跛脚羊给按掉，直接拿病换。看一下第2手，拉队员，哎，也是相似的你的台球手啊。对，跟刚才求生者的一个选取也是比较接近。对的，甚至于说后续的选择可能也会，大差不差，班位可能都会一样。对，就看弓箭手这个角色要不要考虑一下。因为你现在的话，你救人位也是把大副送进去了，然后他这边的话搬了一个幻灯师。哎，幻灯师是害怕对面求生者打一个体系。救人位的话，其实也无非就是守墓人、佣兵、豪大师。比较稳健的话，可能还是佣兵。豪大师都可能不一定拿。对，先选一手强力的 OB 位弓箭手。跟刚才的话也有区别了，刚才的话是一个勘探员。就看最后一手救人位搬什么角色。弓箭的话，它的一个自保能力会更强一点。对，还是决定搬掉守墓人。那这边的救人位可能还是一手佣兵。是的，其实只有一个 OP 位上具体角色的差异。对，两边阵容选择可以算是都比较常规的，真的是一模一样。对，然后看一下这边监管里的一个决策吧。对于梦幻小迷来讲，相似的阵容，歌剧的话就 pass 吧，这个阵容打歌剧有点太痛苦了。对，而且他都搬掉了幻灯，感觉也不是特别像是一个歌剧。对，喧嚣的话要看两边如何进行一个拉点博弈。喧嚣可能也没有那么好吧？没有那么好，因为毕竟经过一波的版本调整之后，它的数据会有一些下降。可能也是考虑反手来一个台球啊，或者说要不要来个杂货啊这样的。而且你如果说这把选艾维也可以，对吧？毕竟弓箭手的话是比较好去追击的。打杂货的话，弓箭手和这边的拉拉队员是可以进行一个追击的，就是怎么去许节奏这个问题。是，毕竟的话，他现在肯定是要争多抓嘛，他的任务不是保平。对的，那这个阵容去选择一手艾维，可能也有一些说法，但是需要你的熟练度很高才可以。对，因为艾维的话，我哪怕我第一波接到了弓箭的节奏，但是你第二波、第三波怎么样去滚雪球的话，也是一个课题嘛。对，很多监管其实就是我们只能看到它表面的那一层，它真正的到了深入的后面的，如果就是怎么样去接第二波、第三波，怎么样去创造这样的一个节奏，这种很理的、很精的内容的话，其实很多需要熟练度和角色理解。对，我们是看不到的，就必须要他自己有那个理解。但这种东西呢，他有时候他想传授，他也很难传授出来，因为局势它永远是千变万化的。有时候可能自己玩一玩，也就马上就领悟出来了。他只能是有大概那个思路，根据当局的一个具体情况去想，去预测求生者的一个动态。那这边的话还是一个杂货商。算是一个两边都比较中规中矩的 PP。没错。
那杂货商的话，他主要还是侧重于这边的一个手椅了。看看这把求生者要如何应对。一个 L 型的选点，然后杂货商选在了红地形的位置。这样的话，他的一个前期追击目标可能要直接放在弓箭手身上了，因为你回头抓病患，首先病患能拉距离，其次进入到墓地这个点位的话，你是不太好进行追击的。对，干扰不到任何的密码机。化险为夷的话，佣兵可以携带一个化险为夷，另一个化险为夷大概率可能是病患来携带。因为大家都很喜欢带这个双弹加化险为夷。对的。就是我既有双弹的一个牵制保底，又有化险为夷，能够去搏一个上限。只要我在开门战省下一个钩索，那我就可以弥补没有国外反照的一个弊端嘛。但是他居然是带了一个纯化险为夷，非常自信，很抗压。是的。对，然后梦幻小明这边携带的是一个底牌挽留的天赋。挽留，然后求者这边呢也是带上2个双弹。对的。那现在进入比赛画面，本场对局是由 ZS Steam 的求生者对阵斗武战队监管者，由解说安将解说影子为您带来的 COA 实时赛况解说。开局先吸一个自然之力，对，来一个藤蔓。往前走的话是这边与秘书的拉拉队员，选择是一路藏红光来这边的一个墓地门，想去堵截一下这边的拉拉。拉拉确实是可以作为追击的一个对象。是的。开个门，有个交藤蔓的机会。怎么给？别给了，化学交不交？哦，好惊险啊！是利用藤蔓马上快捆到的那一刻交出花球加速。是的，这样他往后的话，藤蔓他的一个翻越速度对，而且是利用受减速底 buff 的时候规避了碎石。是一个很小的一个小碎步扭掉了碎石，这样骗一刀再交极限花球躲了一刀。他玩的很极限呀。对，但是这边进入减速底 buff 之后，还是吃到这个碎石伤害。那还是很危险，下一个碎石不能再吃了。哎，板区博弈拿到一板，那还接了一个板弹，很舒服。这边要做到的就是不要吃到这个碎石被秒掉，只要不被炸秒的话，这把这个签时间应该是比较充足。后一刀没收到，又一个回头盖板，这波博弈真的是拉满了。2板区博弈。那这波梦幻小明有一个藤蔓加碎石的连招，是的，而且卡了一个交互，直接炸到了。那拉队员这边应该是牵制不了太久了，招出藤蔓，翻过来，骗回来，再翻回去，还好，还好是击倒了，招中了。如果是要补中的话，他手上都没有什么道具。对，而且拉拉队员的第3个花球又续出来了，是，脸上还有一个车，对吧？他万一拉一个花球直接上车了，对，那你的话，如果手上没有藤蔓，你还拦截不住这个车，对，所以就比较危险。那这样的话。看一下后续的一个救人吧。对，密码机的话是，如果弓箭手来 OB 一下，有机会能够。是的。因为拉拉队员这个角色他是有一定的2次牵制能力。主要是他这个前期牵制就非常好啊。对。队员直接弹过来能掏。稳定救援，第一波的话花球可以省一下这个花球，看他要不要交，省一下。找一个位置让队友先进行一波 OB。对。到 OB 的差不多了，我道具虚出来了，我再给一波26。这一波就直接往第2波刷化险为夷的队友方向跑就可以了。是的，看一下，哦，这边是考虑让病患再救一波之后再去打这个，但那个时候的话，有可能监管者他会选择底牌切一个兴奋啊，这也是一个问题吧。对，你要是一开始没有把这个技能逼出来的话，后期他就有反制手段了嘛。对的。现在的话，梦幻小明看到他的一个手椅，给一个门，然后藤蔓过来咬住，应该是能够去缠到的。哎，被没有缠到了，一个无伤救人，还扛到刀了，扛到了一刀，拉队员2段花球，直接交出一段。哇塞！这样的话，但是远程那个碎石炸到了，还是被定点炸到，而且这边弓箭手好像是没有来了，直接选择把这个拉队员给卖掉了，要保平。
其实他们如果争一争，还是很有机会。哎，真的有机会的。这边电车还能再拦截一下挂人。对，因为你看这个密码机的一个进度，其实只差最后2台340的一个是可以进行一个牵制的，而且弓箭手在应对这边的打破障的时候是有很强的 OP 手段的。对，如果说弓箭手选择过来的话，起码还能吃出你的一个底牌兴奋之类的。没错。现在想要拦截病患，看看病患的一个位置，找出钩索，但是这个钩索的位置还好说是没有跟杂物长撞脸啊。主要是早上他就在这边外围，你往外出呢，我就取消。没错，再交出一个同伴，标住了。想挂在墓地这边的一个遗产，不过已经提前新修了一台。没错，你这边交过技能了，外侧的密码机是没有办法去守的，只能去打这个病患的针对。他们的任务就是保平嘛，CS0，只要保到平，第3局7比2的一个大比分，你就很难去翻盘了。是的，这边密码机只有一个53%，所以弓箭手是绝对不能被外侧拦截的。弓箭这边没有出耳鸣，那大概率能排到弓箭是从另一个方向过来的。他毕竟现在是满道具啊，你就算拦也不太好拦截住吧。现在如果说是能拦住，那就有正胜面，看有没有机会。有点难，有点难，随时没有炸到，那打一刀是人是能救下来的，而且能挂上一个撕裂值，直接过来射一箭。你现在的话还不好追，2个都不好击倒。对，等这个撕裂值掉下去之后，而他技能没好的一个情况下，密码机他是完全管不了。病患这边应该是选择直接给1刀，然后等密码机亮。对的，这边梦幻小明肯定是想压他起身，2个碎石看能不能扎倒。一个自然之力，碎石，直接交钩，可以上开了楼。对，这个钩手非常精髓啊，有点位的，规避了被压起身的风险。没错，这边还在楼上博弈一下，但这个藤蔓不太好躲，小走位能扭掉吗？能扭掉，好像能扭掉。在狂扭，差一点点。是的。开个门可能要被击倒了，这没办法。对的，有个风险就是这边离椅子会很近。对他手上还有一个底牌，对，能不能去来得及拦一下这个门？直接传的话是有机会能拦住的。但是弓箭手的一个位置，他其实没有贴门。哎，没有第一时间传，反而是第2时间传的。那这样不仅门开了，而且弓箭手好像有没有机会能把人救下来呢？是这个藤蔓的话也没有咬到佣兵，差一点。如果咬到，其实佣兵有可能走不了。这边手上还有个碎石。是。那这样能把人救下来，救下来啊！哇，这佣兵真的是危险了，刀尖舔血。是的，对，算是为队伍争取了一个救援时间。他强行用命去操作的，因为他一旦被咬到，一炸一刀他就倒了。哎，有点小的走到脸上了。对，直接走过来了。但他应该还是一个保平吧？没有捆留一下这个病患。哎，不留，不能再绕了，再绕是一个有道具的弓箭手。弓箭手。上一个撕裂值，那得等这个撕裂值结束。这很有想法呀！哎，完了，点成了一个自然之力。那他这个藤蔓现在不好交。要直接交藤蔓吗？交吗？那你会晕住的呀！前面就是地窖啊！哎，这样的话不太好吧？这样只要弓箭手射晕一箭是有机会的。他不需要射晕，他只要补上撕裂都可以了。对他藤蔓过不来。会被晕住，这样队友出门了，手上有一个吸，有机会吗？能吸到吗？吸到吗？选择给一刀打飞，打飞了，还好说是打飞了。如果这刀没有打飞，那真的是，对他没有带飞轮，对他如果带的是一个飞轮的话，真的要3跑。他其实弓箭手，他当时想的是什么呢？让你把我打到交口，但是梦幻小明他是很细节，一个续刀把你打回来，还好说是稳住了心态啊，没有急着出刀。如果是一个轻刀的话，可能就已经跑地窖。哎，但是我觉得有一个点就是。弓箭手他刚才最后一个那个秘弩是不是交早了？着急了，是有一点交早，就感觉他当时挂了一个撕裂度，你过来之后你会被晕住嘛？对。然后这样的话，我用我的秘弩最后的时候去补一段跳降那个距离，就算我当时你有一个自然之力在地上，但是我可以利用我这个秘弩也能走。哎，对的。对对对。就还差一些细节吧，再加上他带的是一个弹射嘛，所以说是也很可惜。是这把我觉得就2个点，一个点是什么呢？弓箭手如果说前期来 OB 一下，对吧？第一波救援下来，或者我第2波救援下来，让你没有后期那个技能。另外一个点就是最后的时候，对吧？他其实肯定是不能换追弓箭了。我们说监管的视角，那对于球人来讲，当你换追弓箭手的时候，就是这个。可惜了，最后这个博弈没有博弈到吧？对，当时梦幻小明可能也是就在想，墓地门那个方向肯定是有个人的，不能让病患去墓地门那个方向，但是呢，反而说是给到了机会点。对，这当时对于求者来讲的话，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机会，因为你只要监管上有撕裂度，他藤蔓就没有用。对，他过来咬住你，那他控你也控，你还是能走。这把格拉队的前期博弈可以说非常精彩啊，确实有正胜面，就是但前提建立是在弓箭手来 OB 一下的情况下。
这一局的平局对于斗五来讲的话，现在就是一个比较大的劣势了呀。对，第3局 ZS 又有选择权，又有7边的大比分，你必须去还一个4呀。只要这边监管我能留一个球，我能跑一个，那我就能赢了。是的，来看一下这边的赛后数据，病患破了163的密码机，就用1次牵制了78秒；呱呱破译了192的密码机，就用1次牵制了34秒。弓箭手破译了208的密码机，就用2次牵制54秒。拉拉队员是砸板命中2次，牵制了78秒。是的，这样的话也是早上命中了8次，叫6次嘛。这局是拿下了一个平局，大家是打成了一个4比4，有惊无险拿下了一个平局。对，差点，我跟你说，差点就完成了一个3跑哇，那就很不可思议了，很不可思议了，太惊险了，真的就最后只差那一步路，对吧？对，如果说他这把，哎，恰巧是一个飞轮的弓箭手。那就3跑了，大概率。对，或者说我最后那个秘弩还有机会去博弈一下，对吧？通过这个秘弩，然后我但你得再死一点，被移到这个地窖口的正上方。对，那我可能就当时就直接先进去了。而且就算你那边我有一个秘弩的话，你的虚刀你不一定能打得到。很可惜啊，真的。对，他如果当时躲掉一刀，你那个投慢时间的话，你也是来不及的。对，所以说。不过我还是比较意外的 ，ZS 令作为一支民间队打出了一个职业队的风采啊。是的，真的是现在反而是把职业队伍给压制住了。哎，对的，那精彩回放已经准备就绪，我们去看一下吧。53给好53，没打，也没给我，主球没。在我他讲踢，抓到了。不行，我有魔人加速，能点了。OK， 他抓了怎么？53可以，他对吧？来了，用兵能，也有了。没有地窖，还往红蝶河使用兵。我跳门去了，开了。欢迎回来啊！继续我们这一场的一个比赛。目前来讲呢，我们 ZS 令跟斗五现在是打到了第三局了。对，第一局的话是一个7比2，第二局的话是一个4比4。是我们的一个民间队伍现在是掌握了主动权，他们第一局取得了一个优势的情况下，第3局还能进行一个地图的选择，也是我们这2天以来可能我们首次意外的队伍的一个大危机，对吧？甚至于说刚才真的是差点一个3跑，对，终结了。其实 ZS 令它虽然是作为一支民间队，但是它是有很多前职业选手的嘛，也算是有一些大赛经验，有很多的这样的一个底蕴，哎，对吧？有打好的基础。可以去给到他们那些铺垫，不算是一些特别的一个纯血的路人。不仅求生者这边有前职业选手，然后监管这边也有前职业选手。是的。但是其实你真的去面对这种就训练很久的职业队伍来讲的话，其实肯定还是有难度。但他们今天也是证明了他们的一个实力，对吧？是可以跟你的职业选手去掰手腕，甚至于说我劲儿还比你大。对的。对，那你看看第3局怎么办？看看第3局 ZS 令这边要不要考虑一手人员轮换，因为他们毕竟还是有低保的嘛，低保的角色池也是非常适合在第3轮登场的。没错，尤其是在这种可能只需要他去保稳的一个情况下，那他后手的一些角色，你像邦邦啊、蜘蛛啊，都可以拿走绝活，留一个跑一个就可以了。对，我去稳稳的去留一个，或者我去保平，把这个压力给扛下来，没有任何的问题啊。就看第3局的话 ，ZS 令的话，他会有怎样的战术安排？同样的，对于斗五来说，他必须还一个4。求生者进行一个4跑的话，这个版本说实话还是有点困难的，还是要看监管者这边如何争取一个4抓。没错。现在就非常期待这个第3局了，对吧？能不能说 ZS 令创造一下我们这次的一个这个民间队伍的一个首胜？对的，哎，以及说我们斗五能不能自己力挽狂澜？对。告诉他们，我们职业队伍哪怕说我们面对一个7比2的大劣势，我依旧能够非常有韧性，对，去给你打一个翻盘，逆风翱翔，这个就非常精彩了。就看第3局的话，首先要看哪名监管者才能确定说是两边一个地图选择倾向嘛。尤其是你看第3局的一个选图嘛，他们完全可以去选择一张比较4平8稳的小图，对，我就跟你打一个很保稳的一个战术，给你打一个拉扯。其实我觉得对于你像斗五来讲，他们第2局还是选张大图会更好一点，就是
搬掉月亮河的话，我这边可以考虑去拿一个湖景村，对吧？对，就是让这边双方的一个分差可以去扩得更大，这样子监管者才有更大的发挥空间对，嘛。因为他们第一局是比较劣势的嘛，那第二局我选择一张大图的话，我就更好去拿分了。对，其实永眠剑这张地图啊，它不是真的就完全偏向于监管者的。监管者在这张地图，它很容易被一些强势的板区和窗区所限制到。是的，是的，是的。那看一下我们的第3局的地图选择。这边搬掉了圣心医院，先搬一张小图，还有2张小图可以去选。我觉得军工厂啊，选择了军工厂还是比较好的，对，是的，因为军工厂的密码机它刷的会比较集中，你这样子的话破译速度会更快一点。是的，像反正就是教堂、工厂，我都是可以接受的，对吧？对，就是让你的这边的一个监管没有那么好的去争4，那你求生者想去还一个4跑就比较难。你只要没有一个4，那么对于 ZSC 来讲，他们就完全可以接受。对，斗武这边也是选择让自己的监管者先上，看能不能争取一个4抓。对对对，因为现在是做2手准备了，监管先上场能4抓那最好，对吧？求生者保平争胜。如果说你监管做不了4抓，那么你不管说你是平局啊，你3抓啊，求生者都要做好4跑的准备。对。但是你要真的寄希望于求生者4跑的话，其实还是会很困难的，因为这个版本你要真的想留一个可以打的监管者太多了。是。当然了，如果说现在在令他们也还有一个什么呢？就是我直接去给你一个3，对吧？把你直接全部都扼杀在摇篮里了，那也是非常恐怖了。是是，他们今天状态真的很好。那感觉你这个求生者的团队的话，也是配合有素，然后没有给到任何的机会的。然后监管者这边一直在去发力，再去拿分。所以的话，其实你还真不能把这件事情他们当不能小瞧的民间队来看，对，真的是。有职业的同实力的一个水平。对，而且你看刚才的啦啦队的这个板区博弈啊，他真的就是刀尖舞者。等监管者快出到那一刻，我才交出我自己的花球。其实我相信，就是这些民间队的一个成员们嘛，也都非常的想跟我们职业队的一个选手去交腰，他们的内心肯定是又激动，对吧？又紧张。对，那你真的是拿到优势那一刻，你会觉得哇，自己非常非常的有那种认同感。哎，没错。第3局的话，求生者这边的话还是以保平为主就可以了。能不能争胜，然后拿下比赛的话，那再说。是。这边是梦幻小迷的一个姻缘。梦幻小迷能不能扛住压力了？对，他的一个招牌标志性的一个，对，很可爱的形象。这个每次看到都觉得非常可爱，非常萌啊。对的，但同样对于梦幻小迷来说，军工厂这张地图，它对面求生者的破译速度实在是太快了。他得首先追击很快，其次还看能不能在救人上做一些功夫。是的，是的，他现在是要做很多的一个思路，他要思考的东西太多了，对吧？我在这张地图，我要选出怎么样的一个角色，军工厂什么样的角色能够发挥，然后我前期要去找谁去突破一个节奏，以及说我中后期如何去把这个血水滚起来，能不能去创造一个4。一听都很头大，一听都很头大。但是看吧，就是车到这个山前必有路嘛。看看要怎么走，看一下 BP， 感觉医生还是得按一下的。军工厂这张图还是得尊重。哎，搬掉了先知加幻灯。加幻灯。说实话搬不完，这现在强势的求生者实在太多了。是。那求生者这边是可以考虑把医生给抢下来的。毕竟的话，现在还有一个咒术师也在外面，可以直接打一个体系了。先搬掉羊和台球手。羊跟台球，把你的这2手追击全部给按死，可以拿稳定牵制的角色。对，保稳去选能牵制的一个角色和救人的角色，还是说我打一个体系位？打强势角色还是打稳定角色？火灾调查员防下你的艾维，这个教学家，哇，不让你控场。又有牵制又有辅助，他能拉开距离的同时又能反一些控场。对。搬掉了木偶师，那可以再补上一个强势牵制，但是你要补魔术师的话，在 BO3 的话也还可以。感觉已经在给自己的歌剧做铺垫了。对，这个图虽然说可能歌剧也没有那么好打吧。选了一手守墓人稳定救援，最后一手你要搬什么呢？感觉对面求生者掏什么角色都可以啊。是的，他不在乎说是我要打什么体系，只要我能稳定牵制就可以了。甚至这个图的冒险家也是可以考虑直接选。是的，搬掉了一手机械师。你要有冒险家体系的话，还真可以选魔术师。哎呀，太稳了，
太扎实了。真的，我就想 BO3 你掏魔术师没有功能性，但是你确实可以掏啊，因为它比较牵制稳定性。魔术师这个角色就是我什么局里面我塞一个我都不会出错。我这角色就是保证自己的牵制，就是保证稳健，然后还可以去携带一个化险为夷。虽然我没有辅助能力，但是我牵制稳定啊，我牵制稳定就可以给队伍带来一些破译的一些安稳性吧。他这一个角色，他从最开始的时候他就是我们属于是最早的那一批的角色嘛，然后到现在来讲这么多年了，他依旧能够显我不衰，真的是因为他的这样的一个道具太优秀了。没错，他这个角色他的一个机制真的是非常非常适合我们的排位啊，或者说比赛，以及说选手他们那种喜欢打操作，对吧？喜欢求稳都可以结合在这一个角色身上了。对的，那这个阵容对于梦幻小明来说，想争一个4抓，选择了一手喧嚣。确实，你要是打艾维的话，那对面求生者真的是几乎没有突破口了。看能不能用喧嚣去撵过去，只要我前期能追到一波节奏，那这个手椅跟后期的滚雪球还是有说法。对，而且这些求生者救援的时候都有可能会打一个双倒。对，毕竟喧嚣的话，只要能黏住你的一个求生者的话，你基本上还是溜不了。但问题就在于怎么样快速的去拿到自己的技能，对吧？只要能拿到自己的一个技能的话，那肯定是不管说这个守门人也好，对吧？魔术师也罢，还有这种气象跟火灾，那你就算拉开了我一个空中飞人，我也能够去跟上嘛。对的，打喧嚣的话，穷者这边是非常依赖化险为夷的，就看是谁去携带化险为夷了。一个化险为夷肯定不够。没错。看一下，点位的话是选了一个 L 型，然后点到了左上角的木屋，点上是气象学家。对。选点上的话，破译速度不会很快，而且气象学家的话，这个点位起6喧嚣，也是有一点说法的。是的，其实就是看你前期的一个节奏了。如果说前期节奏比较好，通过自己一个手椅滚雪球还是有机会。但是喧嚣这种监管，你前期一旦被牵制起来，那求生者他们去保稳走一个或者说保平的一个机会就非常大了。对的，而且你有可能是不会携带挽留的。对他们完全可以选择说我不救人，或者说我2个人过来保一波救。对吧？刷一波圈，然后你把它卖掉。是的，求生者这边是只有守门人携带了一手化险为夷，以保稳为主，所以4个人都携带了弧光返照。好的，那么现在准备进入比赛。本场比赛呢是由 ZS 求生者对阵斗恶战队监管者，由解说影子安将为您带来的 COA 实时赛况解说。来看一下他前期的一个追击，有点想是去找一下中场附近的守门人，但是守门人这边警惕很高啊，是没有给任何的这个起追身位的。没错，那直接到沙包这个位置抓火灾，哇，这第2段的一个双击也是没有上到。对的，1颗焰火球的话是2边都可以接受。压力是给到了。手上还有2个气囊，是可以进行一波辅助拉点的。这边防一下监管者的反绕。哇，小细节去卡了一下位置，躲掉了一波双惊喜，还拉开距离。对的。那第2段还上到了。这边的话，要不要考虑交移形抢节奏？但第一时间好像跟对了一下身位，还是吃到了刀。对，而且还可以移形回去，再次贴近身位。对的，而且刚刚弹过这个技能，你还用不了。没错，这边板台还没有好，但是没有选择空中飞人跟进。感觉马上就要倒了这个位置。这空中飞人飞过来，下一个双惊喜可以直接去终结。放的位置可能歪了一点，但是应该还是可以击倒的。稍微多拖了几秒钟的一个时间吧。对，这个击倒节奏的话，目前看下来算是一个保平局，保平争胜局。看一下守门人这第一波救援，这个位置的话，这个距离应该拦是拦不住的。对，但是就是会给到一些存在感吧。想要等你出土的时候再去打，这样的话有机会摊一个双倒。差一点开2阶。想摊双倒来了，直接摊2阶。这就是喧嚣他的一个手椅能力啊，是面对你。
这种喧嚣的手影，你守墓人是很难去处理的。哎，对的，因为毕竟没有位移嘛。这板子的话也是博弈的不错，没有被砸。前面还有一个窗弹射可以交出来拉铁。这是一个空中飞人跟进，这里的话有机会去直接拿到刀。飞机倒，那外侧的话，守墓人看能不能找一下呛学家调个状态。也没有26起来吧？对，还是就是关键的问题，就是你在救援喧嚣的时候，最好不要双倒。你如果一旦双倒，就可能被割据雪球。是的。哎，不过还好的话，外围有一个气象学家能够去辅助守墓人的一个状态。还好这波通缉给到的是守墓人啊，气象学家可以安稳的贴到一个旁边。还能去交一个城救人，哇，这作用也是发挥的非常好。而且这波可以无伤救下来，并且给到了一定的限制身位。想反向蹭个反弹，拉波距离。在司令的话，他们这个求生者呢，虽然说在前期有些劣势，但他们的运营思路是非常好的。对的，他们这个阵容角色选择啊比较全面。像你虽然双倒了，但是我通过我气象学家打个暖雨，又回到慢线了。对，你看他这个后面的一个补救状态，对吧？我2波的一个化险为夷给你掏出来，加上1波给守墓人补状态，立马就是一个3人拉扯的残局，又可以去运营了。对的，传送过来是与秘书的魔术师，是交魔术棒。制造反走的假象，实则正走，再拉开身距。对的。空中飞人跟进，但是身位还是有点开。第一段没有命中，第2段反走规避双重惊喜，也是一点机会都没有给你啊。没错。这个时候看能不能掉头回来，再找一下守墓人的节奏吧。那现在是需要拉扯去拖自己的一个技能 CD 的。对。那这个密码机的话，确实没有那么好去控住。求生者这边也是拉扯拖，最后再新起一台密码机的进度。主要是目前是很难看到4抓的一个节奏的嘛。而且这边梦幻小蜜他没有携带挽留，有可能开门战的话，你最多留一个。确实。看到守墓人出产了，决定想续一下上影命中。没错，这边给了一刀，但是这边第2段的话再上一颗球。还是决定在下个铲子拖点时间。这边被续就被续了，没有关系，因为外侧密码机已经来到了一个70%的进度。那就是求稳嘛。对，大不了这个人我都可以选择直接补救，对吧？让一个人去点门，另外一个人过来卡着就行。可以救一下，因为这边守墓人还有一个铲子。就是你就看这个摸什么道具吧，如果他这个道具摸得好就可以。对，如果说摸得不好的话，那我是可以考虑补救的。对，如果摸了一根针的话，就可以考虑卖掉了。因为你如果说被拦住了，那也会。那还不如补救呢。对。这样的话直接过来。也是有点拦截不到了，而且这个护岸甚至还有机会能省下来。那开门战的话，求生者他们运营的资本又更多了一些。对，现在就看一下地窖的位置在哪里，想卡一个过半淘汰进。这样能卡吗？还是这可以直接开。手上还有一把铲子。老师，你打一刀守墓人你也秒不掉，他再下个铲，你还得再打2刀。对，而且你的双重惊喜现在还有7秒 CD。是，这个位置板虚的话，你还不好去拿刀。而且另外那边的门点的是非常快的，已经来到50%的进度了。哎呦，这里的话还空了一段双惊喜，第2段打到直接传啊，不能去挂人了，直接传送，但是那个门可以直接强开呀，因为你没有携带挽留的。那这就是喧嚣，对吧？你要别的监管的话，你可能传送落地下来，你还有机会打一打。对，脸上。然后你还得站着去。哎，这个护腕怎么往后弹了？但是无伤大雅。有一点，看这波能不能打到针对，真的有点伤。弹歪他是能稳走的。是的，这波得看扛刀了。下来了，要看扛刀。哎，这位置很危险。没扛到。打倒了。那守墓人的话，那魔术师的话这边。对，选择保稳跑一个也可以吧。本来是平局，但现在被变3抓了。哦，对，护腕塔的话，他还是要看你自己的一个摇摆方向吧。我也是没有自愈的，他们直接弹到门口的话是留不住的，但是他没有弹出来的话，其实我觉得他好像不弹护腕，直接走也留不住。那还是要弹一下的，那好像还是要弹一下，那不然原地被打2刀咋办？他反正他只要不是反向，他基本上他都。是的。对，就哪怕是往前弹一个小段距离也可以走。对。不过也没有关系，因为他们的目标就是去跑一个就可以了，只需要他们的监管者再拿下一个就可以抓一个。那现在问题来了，现在斗5的话是必须4跑，对吧？对，是必须4跑去翻胜，
那么如果不4跑的话，都是由这边那个 ZS 令去拿下胜利。对，所以说压力很大。虽然说军工厂这张地图它比较偏向于求生者吧，牵制压力不大，而且密码机速度很快，但是你要4跑啊，万一说对面监管者选择一个使徒团蜘蛛去强行针对打你4跑不了怎么办呢？是的，是的，是的。所以对于他们来讲呢，你现在的一个阵容规划，对吧？以及说你的一个班位上来讲，你可能你还得放一些角色给他，对，得把那种留一个的很厉害的一个角色，你得去搬一搬。但是这个东西你也搬不完，只能说我去考虑就是哪些角色，像什么小说家呀、祭司啊。是的，勘探员啊，这样子道具可持续，而且有强力控制的角色，就去打一个后期。对的，压力还是很大。就算是军工厂要4跑，也感觉很难啊。这一把他真的是很难有这种很4抓的一个点吧？就当时节奏最优的时候，就是打了一个双导，那个时候只有什么机会呢？就是我真的从外围拦截到了这个奇象，让你这一波人救不下来，对吧？那守门人虽然说起来了，但是你交了一个自愈，然后像雪茄呢，他直接挂到我的一个椅子上，我再出来拦截你这个守门人，我就不停的手语拦截，就打你一个疲于奔命，没有办法去修机。他是那波刚好被魔术师吸引了注意力，让气象学家从大门那个方向偷偷摸摸过来，保了一波无伤救援。对，当时就是。因为你这个大房后面那个椅子，我2个方向我都可以拦，所以说你这个拦截呢也是有压力的，他必须得很精准的去拦到他。哎，我觉得他们指挥很好，就是在第一波双导知道了这个救人压力很大的情况下，第2波直接派2个人出动，然后避免了说是然后被救人拿到状态的一个时间。是的。哎，来看一下这边的 Excel 数据。这边是气象学家破译了200的密码机救人2次，牵制了58秒；守门人破译了110%的密码机救人1次，牵制了69秒，对吧？感觉手都打抽筋了。哎，用了45次，然后45次，这真的是算是说是把那个能抓机会点都抓住了吧？但是还是很可惜嘛。就那个惊吓标记什么的都是算命中的一个次数，对吧？他其实真的是把前面那个追击跟第一波那个手语都做得很好了，但是你也最多也是一个3抓，因为这把求生者他们的思路太明确了，他就是要去走一个，他们不会给你说一个4抓的一个机会。对，而且守门人在开门战的时候，他是有意留下了道具的，确保说是我开门战我没有自愈，我不会被秒掉。而且这个地图也不是很适配，对吧？对，不是说一个监管特别好去拿分的一个地图，它是一个比较偏向于求生的一个地图，就说能3抓已经是相当不错了。对的。就还是要看求生者这边能不能还一个4跑。对，我们得看一下求生者这边能不能去创造一波奇迹吧。因为其实历史上啊，有很多这种著名的说我要必4跑的一个局势。那么，当时军工厂这张地图也确实是有过，确实有过4跑的局面。对，因为这个地图呢是很适配求生者他们去打一个体系套路的。那个时候还是大家在玩什么体系呢？在玩什么佣兵？然后4合院我摸一个箱子给你换道具，开门战的时候，哎，我给你挡刀，然后你换一个道具弹换出去打4跑。现在的话可以打的体系又太多了，再加上你看幻灯师加入了我们比赛之后，那有更多五花八门的操作。没错啊，这边的话也是进行了一个轮换，让地堡上了，这也是很久不见了。对，压力不是很大。来看一下低保的角色介绍，上场角色是梦之女巫，喜爱角色是古董商，又是一个双边型的选手，我们的一个老朋友了。对的，也是拿到过深渊3的一个季军，以及2020 IWL 推地赛的亚军。没错啊，看看低保他的一个第3的表现，因为这把对于他来讲的话，这等于完全没压力啊，对吧？压力太小了，有一丢丢，但是非常不大。对，我留一个的一个局势嘛，对吧？这很富裕啊，非常非常的富裕。我就玩一手使徒丸就行了，实在不行我玩我自己的绝活，玩一手邦邦，我就强行盯着一个求生者打就可以了。玩个邦邦啊、蜘蛛啊什么的都挺好的啊，使徒，包括说这个版本，反正你只要带上挽留就可以了，只要把挽留带上，然后技能带一手闪现，就保稳就行。现在你说哪个监管你不能稳定留一个吗？你还是比较难找。不能稳定留一个的话，博士。博士那也是看熟练度的啊，确实。博士要是想多抓的话，那也确实是也非常有机会的。这博士是感觉是求生者大概率能走一个啊，但他能不能稳定留一个，我觉得还是能的。哎，对的。看一下吧，压力确实不大，反而是斗五这边求生者压力很大。斗五的求生现在要很困难，他们现在得思考，得去把阵容的破译速度以及灵活性，并且兼具一定的 OB 能力。对 B4局的话还是
很难去应对的。因为首先你说这个抗压训练你肯定也做过，但是真的到了要4宝的时候，你换谁你都会心里没有底儿，对吧？对，你这个我们也都知道，你监管者一直盯着一个人追的话，就算你是让一个没有那么熟悉的一个人来，他也能够去给你打出很大的压力。不好，4个人每个人都保活的。可以考虑搬一下像小黑鸭这样子的求生者。是的，不给你这种强制的操作的机会。搬掉了咒术师加古董商，那这样子反而是小花家在外面可以去选择。对，感觉就是什么小说呀、祭司啊。对，祭司可以去考虑一下。赶紧拿一拿。反正你的道具你得有补充吧，然后你这后期能力你得有，而且得需要像祭司这样的超长通道把队友给接走。对。搬掉了一手跛脚羊，要不要搬掉使徒安呢？我觉得使徒安这个角色他真的想留一个，他不可能留不住。主要是也不太好搬完，搬是搬了。对，就算搬完了，还是有第2手选择可以去选。是的，留一的角色还是太多了。先选小何家吧，这个角色得要。你说他等下我掏一个歌剧，对吧？我留一个也太简单了呀。对啊，而且你可能打着打着就不止留一个，因为歌剧人他追击能力也很强。是。先看看吧，看看走一步看一步，对吧？先把这个阵容选出来，有一个争4的面，然后看前期的牵制。冒险家打一个入殓师，没有进攻性，但是我的防御性很强。是，这个反倒是像他们要保平的一个阵容，对吧？就是看能不能利用出这2个角色的上限吧。对的，那这样子一个单补一个小花家是不够的，因为你需要一个定点音控。没错。搬掉了囚徒。那这边第3手的话，可能还是要补一手控制。其实哭泣小丑也可以考虑一下，补了一手前锋。那前锋的话，他这个道具主要是会被消耗完嘛？对。前锋他作为一个 OB 背，他是很强势，但是他这个强势在于他前期，对吧？能够去给到你一些断节奏啊，或者给到一些 OB。但如果说你在一个 B4局里面的话，前锋他能够给到作用还是太小。是的，要不要最后一手搬掉祭司呢？因为前锋祭司加入殓就有点成体系了。是的，但他搬掉了一手弓箭手。那最后一手可以选择祭司是其中一个方案。幻灯师的话也可以考虑一下，幻灯师跟前锋也是有一个配合。是，他们这个道具的消耗真的要考虑一下了。你如果说你不拿那种能够充能型道具的角色，还是会比较难去4跑。哎，选择了一手画家，也算是一个体系位，画家跟入殓师算是一个体系。那可能说他们想要去打一个偏前期的一个节奏。对，但是这个阵容的话，能有 OB 能力的角色只有前锋。是，他们想在前期快速的去解决战斗。就我牵制的也比较久，然后利用前锋跟画家这2个硬控，直接去打出一个4跑。冒险家负责队伍后勤破译，对，前锋负责 OB， 画家负责陪跑。对，画家跟入殓，对吧？还能打一个 combo。对，这个阵容被追的最好的角色可能是反而是前锋跟画家，因为这样子的话，入殓师的灵就可以省下来。是的，就是你绝对不能怎么样的，就是你先追入殓师，然后追着，然后我不要入殓师了，去换另一个角色。对，这样子可能就入殓师的这个灵就会让你非常头疼。其实理论上最好的是我直接把冒险家给找到，直接抓他就行了。那确实，那如果能找到冒险家，那我绝对找。对，冒险家他是没有什么机会去走门的嘛，他如果说开门战的时候，对吧？对，我只要一抓他，他的一个牵制能力也不行，然后就没有什么后期了。那如果说找不到的一个情况下呢，入殓师跟画家其实我也是得，就像你说忌惮一下的，就是认真的抓，就是我不能换，我必须得一直去追个人。你要是他们2个人互相去保护一下的话，那就很麻烦。对，看一下低保这边的角色选择吧，留一个压力不大。蜘蛛那确实是比较稳健的一手选择。因为蜘蛛感觉甚至比歌剧还要稳。歌剧还要考虑挂人的问题。对呀，蜘蛛不需要考虑，我想挂哪就挂哪。因为在原地直接裹了，而且还能慢慢的去攒自己的一个蛛丝。以待挣扎，对我蜘蛛是无效的。有时候玩蜘蛛，然后把那个人一减刑，然后往上一站，对吧？然后好像就在那个保护自己的那个蛋一样。最后一般情况下还是留到最后一波嘛，把蛛丝存一下。你是真的没有太多办法，而且蜘蛛的话，它比较好的一点什么呢？他不是纯粹的单刀型监管，对，他有多刀能力，他不是特别怕你说我非要去扛刀
对吧？那我可以一只蛛丝去吐你，给你粘住，给你减速，然后呢，我不用擦刀，你这个密码机呢就不好亮。是的，来看一下两边的一个区域选择，感觉都会大同小异啊，就是一个 L 型的选点，但是低保这边是选择了大门的位置，是大门的位置，也准备第一波直接起追了。但他也可以慢慢悠悠的先攒一攒自己的一个蛛丝嘛，也是可以的。对，这个选点他敢去赌冒险家吗？我觉得会有点风险。也可以赌。其实真的要赌吗？是这样的，我找冒险家找到了血钻啊，找不到我再反正我存蛛丝呀，我有蛛丝，对呀，我再去找打爆发嘛，对吧？我当存钱了，对吧？我当放那个银行里吃利息。来看一下这边的两边天赋携带啊，是冒险家跟前锋携带了化险为夷，入殓师跟前锋没有携带红光返照。然后蜘蛛这边是一个张狂挽留的一套天赋哦，是比较求稳的。那现在进入比赛画面，本场对局是由斗五战队勇者对阵 ZI 司令战队监管者，由解说安将、解说影子为您带来的 COA 实时赛况解说。想抓入殓师，做了一个追击啊，直接找入殓。对的，他其实这个位置还挺差的，有点被架在里面那个区域了。但是前期蜘蛛的话，还是不要太草率架司了。这样的话，先去交出第一波的弹射。对，先把对面求生者的一个自保道具给避一下之后啊，再考虑说交出入刺。求生者先把它卡在这个反窗后面。现在入殓师的位置已经拉去大门了，有点找不到。是。这波好像有点反而说是把自己绕到了。当时是想拦住入殓的位置嘛。对。但没有关系，他这样的话呢，也是等第二波蛛丝。但是你再往前走的话，这个耳鸣是中场的救人位给出来的。对，看能不能去找到外置位这个冒险家。看到木屋的密码机在抖了，但是第一宝这边应该是知道木屋这边是一个画家，所以还是去选择找一下前锋或者说是冒险家的节奏。稍微有点逛街了，脸上有一个小人，但是很难找到。对，毕竟这边有一串脚印嘛，你要是顶着脚印去找到冒险家的话，需要一点人性的。是的。在想。冒险家可能躲在木屋里，但是还是不敢去找。对的，冒险家的位置其实还真不远，就在前面的一个3板区。其实就在你身边。对，隔了一个小木桩。毕竟不知道嘛，不确定。兜兜转转又是回来追大门的入殓师，逛了一大圈，攒了还是你100多层蛛丝了，现在来抓你了。对的，但是这个点跟大房不一样，这个点它更好架蛛丝一点。对，而且它的一个拉点的位置不多，没有什么安全板。闪现开一刀，而且这个蛛丝可以2次利用一下。对，因为它现在有3层，插刀速度也会变快。没错。直接第2个3层蛛丝来了，而且续上了加速。前锋拉球打一刀。哦呦，这波反应很快呀！如果被撞到了之后，入殓师的话，这边就前锋直接用球跟身体去帮队友扛一刀。但感觉的话，陈仔这个位置也是没有那么好去活了。手上蛛丝还有90点，是的，只能进到前锋2板进行一个博弈。过弯刀没打到，反绕一下，这刀能击倒了。哦呦，肌肉激励吗？哇！陈仔这一波的牵制很成功啊。对的。这边前锋还想再给一点牵气球的压力。但这边有很多蛛丝，也是不太敢去 OB 了。如果说你这边要硬过来去撞一下的话，那很危险。想弹前锋，先把球逼掉。那这样子可以回去挂一下这边入殓师了。密码机的话是肯定能够的，但是毕竟入殓师这边没有携带红光返照嘛，所以这个灵柩可能得省一下。看要不要第一波选择直接反。如果说救一波的话，会更好一点。对，这样的话你还可以再给自己留一个灵柩。冒险家跟前锋都携带了化险为夷，化险为夷的数量肯定是不用担心。那他可能就是考虑这一波叫来之后，直接往木屋去冲了，然后最后一个远程的反生反到大房。对的，这边应该是能排除监管者是携带一手张狂的，无伤救了下来，那反而说是给到了一个陪跑空间啊。但这一波没有撞晕，他是消了画的这个眩晕，
乌龙的，这有点乌龙。是的，但是还好，这盖到一个板子，对，能保入链是成功进到木屋，但是木屋的板区是在开局的时候下掉了。就当时看了画吧。卡个位能卡住吗？卡住了，能卡住蜘蛛的模型会更大一点。是的，那这样怎么翻窗出去啊？要被求生者稍微拉扯一下。这已经跑了很远了，而且这边还在脸上一直去卡位。先吐一下画家，减速一下，这样的话就卡不住。对，只能说是看你这边入殓师要不要主动去找画家吧。哇，他这波26给的非常充足啊！没错，那边那个大门跑到现在那个沙包废墟里面了。对，一口吐司吐中。然后手上应该还有一幅画，可以考虑去交一下。哎，抽倒，翻过来，就是拼命的去拖时间，让你这个踩板的时间也变慢一点。对的。这样子的话，肯定是要把入殓师稍微挂到离灵柩比较近的位置的。是的，让大方低焦点去挂，这样秒挂上去可以秒贴过去。因为这把求生者他们是要4跑嘛，他们谁都不能丢下谁，所以说你必须要把人都保护。直接灵柩反生，但是因为入殓师这边没有携带弧光返照嘛，所以保人的压力还是很大。是的。其实感觉入殓师当时的时候再往沙包里面去倒一倒的话会更好，可以挂不出来。对的。那密码机的话，其实现在还差一点，能卡位。想交闪现吗？先击倒画家，这样可以把闪现省下来。是的，那这样的话再换一个人过来保。那密码机的话，要不要直接通电呢？压是压好了，但是没有回光返照也是一个问题。对的，你要再陪跑的话，前面就有一个闪现击倒国检的一个机会了呀。你亮不亮密码机的话，跟蜘蛛没关系。对啊，就只抓这一个人。那这边闪现击倒我直接裹呢？哎呦，没有扛到刀，这样的话可以直接去淘汰了。前锋好像也不在边上。对的。这把确实是没有办法，这把配合确实很好。但你毕竟是要去4跑的局嘛，没有那么高的一个容错，没有到一个机会。很可惜，还是这个灵柩的位置不太远，没有拉开身位。因为低保这边携带的是有张狂加挽留嘛，他没有很强的赶动能力。如果说距离足够远的话，能够藏一下脚印啥的，还是有机会的。对的，可惜。再往回走的话是陈某人的画家，手上有飞轮，还有一幅画。没错。这位置的话，3层丝吃一幅画，画家的话也是比较难走掉的，这条位置还是很远的。这边朱露丝继续赶路，非常富裕，直接来一个4层丝连架，吐一口5层丝，交互直接击倒，哎，一点博弈空间都没有。我的超级智慧要告诉我该使用我的超级速度了。对的。这样的话也是能够稳稳的去拿下一个平局。是的。就恭喜 ZS Lin， 然后拿下本场比赛的胜利。没错，那么恭喜 ZS Lin。哇，也是非常的不容易啊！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在第1局展现了一下绝活的魅力，拿下了一个大比分。对，也算是打出了民间队的一个风采。是的，这次也是我们的这个首胜嘛，民间队第1次对民间队，然后战胜了职业队。是的。虽然说我们每年吧都有见过，也比较期待的这一幕，但是真的当你发生了的时候，对，还是觉得哇，太厉害了，真的是每个人都得夸一夸。其实我觉得斗五今天的表现也是非常好的，他们在面对 ZS Lin前期的一个发难，后期也是迅速的调整了，但是可惜了，最终的一个比分上来讲还是会差一点。对，你要是争一个3跑的话就还好，但是你要争4跑的话，这个条件就太苛刻了。大分其实是一样的，最终还是因为小分嘛，第1局的一个弃边，导致你后面的一个雪球，你的压力越来越大，最终呢还是没有说给到一个翻盘的机会啊。对，所以说真的不能小觑任何一个位民间的绝活哥啊。是的，就是民间的队伍的话，他们虽然说是一个民间队，它不是一个职业队，但是他们的一个实力、他们的一个潜力、他们的一个天赋，对吧？我们还都是有目共睹。今天他能坐在这个舞台上，能够去跟你一战，那说明他是必然有过人之处的。对的。对。哎，那今天的话，安江你觉得 MVP 会给哪一个选手？我觉得应该还是给到我们的监管者寒冰弗莱迪。对的，因为他毕竟在第一局拿到了一个4抓，奠定了整局游戏的基调嘛。对，其实我能感受出来，就是你真的对他非常的欣赏，就包括我，因为我排位经常也是非常的欣赏，因为这个选手他真的是
不管是他平常的表现怎么样，他在比赛场上给人的那种非常沉稳，就你观察他的整个的一个状态都是很沉稳，他是心平如水。他在游戏内的一个表现呢，也是非常果断，对吧？他每一波的一个跳跃的一个使用啊，以及他的一个刀系的把控啊，对，能感觉出来这个选手真的是非常有实力，而且心态很好的。对，他不仅擅长说是应对自己的追击，而且对于救人位的处理的话，也是化解的很好的。是，所以说也是。看了这一场就更想看他们下一场，对吧？就更加期待他们后续的一个表现。我们刚才还说他会不会在 BO2 掏出一手台球手，他果然有这个角色，因为台球手在这个版本啊，他的这个强度是可以肯定的，而且也算是他的一个拿手绝活了嘛。因为肯定你像你指挥一个角色，你肯定会被针对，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第二手、第三手去进行一个摇摆。对，好，来看一下我们的造数的这一局的话。低保他也是命中了11次，击倒了5次呀，拿下了一个平局。对的，这把低保他压力确实不大，是看他前期就攒蛛丝嘛，我就找到那个我想追的人就可以了。对，你像求生的话，他其实就算牵制时间比较久，但是他毕竟是要走4个，对吧？那就是说我只要走3个，那很 OK。最后的时候，我可能我通过这样的一个保人，我只要把这其中的一个人给卖掉，剩下3个人安全出门就行了。对的。但是我要走4个，我们谁都不能丢下谁。那我监管是一直在追击，持续在追击的。你想要断他节奏，你是不是得派一个人过来？对，压力派谁来我就揍谁就行了呗，对吧？你不管怎么样，总有一个人在跟着我，我只要抓他就行。所以说4跑真是很难，就几乎是不太可能。对的，除非说是让监控者找不到，就被迫丢失追击目标，然后我只能换追另一个人的。你像我们其实昨天也是遇见过4跑，当时什么情况？真的是监管到最后的时候，他需要去摊一个比分，然后呢，你又让监管丢失了视野，他错失了追击目标，然后才有可能4跑。如果说是我但凡知道我想追的那个人在哪里，那就很难4跑。只要我不丢视野，你基本上走不掉的。对的。但唯一的一个机会就是说我通过什么这样的一个节奏，让你去丢失了视野。对的。看一下本场的比分啊，第一局是7比2，第二局是4比4，第三局是3比5。没错。那么这样的话也是，由 ZS-Link 嘛拿下了一个大优势，所以最终也是完成了这场比赛的一个胜利吧。非常精彩的比赛。没错。创造出了我们本次的一个民间对职业的一个首胜。对的，我相信之后的队伍啊，对于寒冰弗莱迪，他的聂西肯定是防中之防，可能就会只防寒冰弗莱迪聂西了。我觉得也是。对。那我们的这个赛后采访也是准备就绪，让我们来把画面交给主持人。吗？他可能有一刀。大盘我清开了。就。那也不行。12，他别往前冲。哎，没中。哎，完了。闪开我。哦。他过不去，老陈。哎，打！走，看你给他扛，我来放话。哎，不行。哇，其实你看他这个。他们那个对那个交流其实已经是非常好了，这样的一个配合，尤其是刚才就是在那个金融场的时候，他们是非常需要去把自己的联动给打出来的。但是因为你是一个蜘蛛嘛，对吧？他想要去留一个太容易了，而且我不怕你前锋过来去给一个倒地的 OB， 你要 OB 我可以躲减呀。对，所以说他真的是很难去完成一个4跑，还所有的问题还是出自于前面，就是说你前期的时候能不能先把这个节奏给打好，打出优势。其实我们以前的时候也说过，你明天要打职业队的话，你真的是利用你的绝活，你就是第一局上来，我把这个比分给拉开，对吧？我能有个绝活，我拿多抓了，然后从你这边保稳了，把压力去给到后面的职业队伍，然后第2局、第3局的时候我去保一个平。对，得把自己的一个训练优势给发挥出来嘛，毕竟职业队他的训练资源会更好一点。他们是真的做到了。好，那就来看一下我们本场比赛的最佳演绎。来看一下，我觉得。应该不会有特别大的意外。对，因为他毕竟说是一上来就拿到了一个多抓，而且是被队伍打开局面嘛。哎，给到了我们的寒冰弗莱迪。没错，他的军演的分呢也是11647啊，也是有一个6.5的军击倒。对的，而且局军淘汰人数有3人，到了3人。是的，他其实那把台球手也是发挥的非常出色，差一点就直接多抓了。他的运营思路非常强。就是虽然说那把台球手他前期节奏可能不是很好吧，但是中期啊，他那些控场思路可以说是非常清楚。是的，这个选手的话也是感觉
潜力无限呀。对的，就更加期待他在后续比赛的发挥了。因为其实大家都知道他的绝活是聂西，但是呢，他就是偏偏凭借这我就打名牌，你也不一定打过我。对，一路就是这样过关斩将，对吧？你不管说你今天这场比赛也好，还是他平常的时候排位，你说他能打造一个榜单第一的一个水平，那么多的人去针对他，其实也他还能上分啊？对啊，他还是能上分，还是能够打到那个水平。对，而且他可能还有一些天王角色没有露出来。他这个游戏里也太深，现在就是属于一个，可能对于很多人来讲，他都是没有办法去理解或者说去反制的一个时间。对你得知道聂西的跳点哪些地方能跳，然后你才不会草率的去转点。这个阶段可能他有他自己独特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红利，或者他自己一个理解，一个领域。也是可以期待一下寒冰弗莱迪以及 ZS 令这支战队，然后在之后比赛的发挥。是的，是的。就目前来讲，就看哪支队伍在后面，你遇到他的时候，对吧？你能够去率先的去想出去反制他的一个手段，找一个破局的办法。因为聂西这个竞争者，他虽说是比较强的一个操作上限很高的竞争者，但是呢，他也是有能克制的手段的。是的，是的，是的。他虽然说他的上限很高，但是他也是怕一些针对的，也怕一些 OB 位，对吧？对。怕打团陪跑。而且呢，他的一个控场能力也不强。如果说你密码机修的比较快的话，他也会比较头疼。对就可能说我没有办法去打一个多跑，但是我有办法跟你去保平走一个。那么我们的赛后采访也是准备继续，让把画面交给主持人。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赛后采访环节，我是主持人小小。首先要恭喜 ZS 令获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我们今天邀请到了寒冰弗莱迪还有雨秘书来到采访，两位先来和我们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哇，他们真的好兴奋啊！那我先来问到弗莱迪好了，就是感觉你现在的状态跟刚才在台上打比赛的时候判若两人。就你打比赛的时候是兴奋多还是紧张更多？其实兴奋和紧张都没太有，就打得很平静，先把比赛打好。就感觉很淡定，就看到你的画面，就感觉你已经是一位经验非常老道的老选手了。那求生者这一边吗？咱们谁会是最紧张的？应该是我吧。你比较紧张，第一次上比赛还是有紧张的。对，是的。那因为队伍里也有像嗨啊这些老选手，呱呱之前也有打过深渊，会给到你们一些帮助吗？会，一直告诉我不要太激动，不要那个求稳打就好。还是要求稳。那今天上来哇，弗莱迪这个聂西的4爪打开了局面。其实那个地图在你们的主场拿出来，感觉今天就是奔着名牌聂西来的，是不是？就你完全也不怕？我就是带着聂西来的。就是站上这个赛场，第一站首秀一定要是聂西，对不对？完全也不怕。那一整局你是怎么样利用自己的操作和思路，让对面陷入你的节奏当中的呢？都平常训练出来的。我们训练大部分博弈都博到了，都已经练过。这其实就是我们每年深渊最爱看的环节了，就是绝活拿出来，然后去4抓到强队。那今天这一个大副杀手名称给到你，感觉也不为过。今天在对大副进行救援的拦截，包括于说这一个防御的时候，会是一些什么样子的思路？就这么精准的让他每一波都救不下来吗？就队里有绝活大副，平常训练赛跟他打多了，他怀表基本在我面前也都被闷的。然后还有就是比赛耳机真的听得很清楚，当时打得很认真，完全跟着脚步走的，听得很清楚。看似摇表，实则在你的内心有一点了如指掌，对他的位置还是有一定的判断的，是不是？是。还是训练非常非常多。这一个4抓拿下，感觉对于我们求生者来说，第一局下半回合压力就小了非常非常多。那一局大家也是稳中带秀嘛。那打下来，想问一下雨秘书，你们当时有没有觉得会比较紧张刺激的时刻呢？他手抓我的手。就追你的时候，当时心跳大概到了一个什么程度？我不知道，总之我手一直在出汗。反正还是蛮紧张的，是不是？是的。但是好在大家都稳住了，然后最后保下了那样子的一个平局。那第2局其实从观众的角度，我觉得对于两边来说都是非常非常可惜的，都是有机会去争一个3抓或者是3跑的。先来问一下弗莱迪这一边，今天这个台球手不管是操作还是思路，感觉都非常的在线。那一局你会用一个怎样的思路去进行控场或者是追击呢？就前期尽可能打出操作，后面要稳住，因为队里给我的要求就是尽可能平上，不能输，所以我就后面求稳打了，为团队着想嘛。主打的今天就是一个为团队做贡献，是不是？好，那到了下半回合，求生者同样也是稳中带秀，非常的有配合。第2局追你的时候，你还紧张吗？第2局就还好了。
就打了一把之后，感觉有一点感觉上来了，是不是？是的，是的。前期其实很多小走位扭掉了藤蔓啊，碎石也非常的细节。当时在跟监管者博弈的时候，会是一个怎样的心理呢？还是有点紧张。对，稳。紧张，但是要稳。对。然后稳住了。对，稳住了。然后我们就小秀起来了，秀的还是非常不错的。那其实那一局打到后期吧，当大家打出3跑面的时候，还是很好奇的，队内语音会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呢？就是该走门的怎么报时间读秒，就还是大家蛮淡定的，是不是？没有特别的激动，还是非常安静的去看参与操作，是不是？对对对。虽然说比较可惜，但是真的看得出我们那2局打出了大家的一个血性。那到了第3局上来，刚开始牵制的时候，就听到我们台上还是哪里有一句很响的是，怎么不是插眼？那一局大家对于监管者技能的一个携带，有一些什么猜测呢？因为觉得他必须要争4，我们就可能觉得他会打得凶一点，对，然后争4。所以他没有带到插眼，对你们整个的一些提前想好的一些战术会有影响吗？有做改变吗？有的，稍微有一点。稳住了。就主打的今天不管怎么样，从头到尾咱们就主打的是稳，对不对？对。那一局其实打完之后，给到低保的任务，只要留1个，咱们就可以结束今天的比赛。那一局其实打的还是蛮刺激，有没有在后面为低保捏一把汗？有。我们当时都提前讨论好了。就人队还在上面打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在讨论天赋了，都一切尽在掌握之中嘛。就感觉大家准备的非常的充分嘛。最后听到大家的欢呼声也非常的大。那想问一下2位，对于我们后面的比赛会有一些什么样子的期待呢？拿下聂西冠军品，闯进小组赛来。加油加油！谁来到这个舞台上不是冲着我们最终目标去的呢？也是希望我们2位在后面的比赛上可以继续大放光彩。感谢2位来到赛后采访。好的。恭喜 ZS-Link 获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接下来马上要进行的是今天的第3场比赛，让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OK。拜拜。